明明是个败家纨绔，却与当朝公主有着一纸婚约。而公主在收到婚书的那一刻，便吵着要撕毁婚约，誓死不嫁。正当所有人都以为公主势在必得时，我却偷摸潜入公主府，准备来个霸王硬上弓。不料堂堂将军府世子的我，竟被当成采花贼乱棍打死。等我再次睁开眼时，只见一把大剪刀离着自己的双腿越来越近。我去，美女，你搞错了，我不是你认识的徐不年，千万别乱来，先把剪刀拿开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怎么，徐大少爷刚才的勇气呢？现在连自己是谁都不敢认了？萧兰儿，你别太过分了，你这是谋杀亲夫，懂吗？你这一剪刀下去，你的终身幸福可就没有了。这原主是没脑子的嘛，被人一忽悠，他竟敢真的来夜袭当朝公主，你把自己玩死了不打紧，这后果可不能我来给你承担啊！现在小公爷又想起自己是谁了。放心，嘎了你之后，我依旧会嫁给你。至于本宫的终身幸福，你难道不知道本宫可以养男宠吗？你大爷，还没嫁能就想着绿小爷？行，算你狠，你不就是想要退婚吗？小爷我答应就是了，我这就回去和我爹说，让我爹去找陛下，这总行了吧？你要是不放心，我立个字据，签字画押。萧兰儿为了退婚，已经和皇帝吵了很多次了。如今徐不年送上门来，萧兰儿当然不会放过这个机会。之所以闹这一出，就是为了让许不年去找定国公徐骁，让徐骁去找皇帝退婚。哼，看来事关性命的时候，徐小公爷还是挺聪明的，早就给小公爷准备好了牵马。这小妮子果然是为了这个，蠢女人，你把我手绑住了，不解开我怎么牵啊？我给你解开，你可别耍什么花样，否则……敢威胁小爷我，你知不知道什么叫以父为纲，三从四德啊？萧兰儿娇躯瞬间僵硬，她堂堂一个公主，许不年竟然敢这么调戏她，还敢凶我！退婚，你想都别想，小爷不仅不退，还要你心甘情愿倒贴，成为我后院佳丽6000人中的一员。小爷穿越一场，就是来躺平享受的，公主又怎么样？本少爷迟早将你拿下。你就慢慢的捂吧，今天小爷我还有事，就不和你玩了。许不年蹑手蹑脚地摸到了后院，爬墙出了公主府，刚跳下街道，就看到他的那群狐朋狗友围了过来，一个个脸色激动。许不年怎么样，得手没？对，快点说结果，快急死我们了都！快说说呗，什么感觉？那可是号称咱大前第一美女的高阳公主啊！本少爷亲自出马，那还不是手到擒来？咱们的公主殿下现在还下不来床呢。我去，真的假的？肯定是假的，他的话你们竟然会相信？公主冰清玉洁，岂会看上他？说话的人是安国公府的小公爷赵高，他爹是当朝宰相，文官之首，啥都没学到，就学到了他爹的满肚子坏水。徐不年之所以去公主府，就是被这家伙忽悠，而且他一直对高阳公主心怀爱慕，忽悠徐不年去公主府，就是想要借刀杀人。事实上他做到了，前身真被乱棍打死了，只可惜他永远不可能料到，现代的徐不年穿越来了。冰清玉洁，那也是我老婆，皇帝陛下亲自赐婚的，和你有毛关系？你疯了？你敢打我？小爷打的就是你，让你忽悠小爷。你知不知道小爷差点被乱棍打死？如果不是我老婆高阳公主出面相救，小爷还能站在这里？你妹的，借刀杀人杀到小爷头上了是吧？你还敢躲？小爷今天锤不死你个鳖孙！看着许不年拳脚噼里啪啦往赵高的身上招呼，嘴里还骂骂咧咧的，一众纨绔子弟抱着双手笑呵呵的看戏，没有人站出来阻止。这时一道怒喝声传了过来：放肆！徐小公爷，你乃是皇亲国戚，竟敢当街私斗，成何体统？说话的中年男人是御史张安世，这老家伙号称大前朝堂的铁嘴，为了名一张嘴到处乱喷，甚至连皇帝都喷过。之前徐不年挨了好几顿板子，都是拜这老家伙所赐，所以见到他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受到前身的影响，徐不年本能的脱口而出：咋地，老杂毛，你又要多管闲事？闻风作势，乃是本官的职责。本官既然遇到，焉能有不管之理？徐小公爷，你乃是皇亲国戚，当街聚众私斗，将我大前律法置于何地？你婚前私闯公主府，于法死罪，你却将之作为荣耀，侃侃谈之，将皇家威严置于何地？将右陛下置于何地？本官阻止你，你却当街骂本官，又将我大前礼法置于何地？综上种种，本官就能参你一个无君无父无法无天之罪。这一通骂下来，
一众纨绔子弟都被骂得缩了头，徐不年却眯起了双眼。老杂毛，你路过此处，怎知我私闯了公主府？兄弟们，别听这老家伙瞎逼逼，他是和赵高勾结好的，目的就是给我来一套连环计。要是本少爷死在公主府了，那这老匹夫就可以不出现了。但如果我从公主府出来了，那他就能抓住我私闯公主府的辫子，在朝堂上开始乱喷。当然，喷的不仅是我，还有你们。别忘了，咱们都是武将之后，他一出现就说咱们聚众私斗。啥叫聚众？聚众就是包括你们。到时候他在朝堂上胡乱一喷，你们全成了小爷我的同党了。到时候咱们有一个算一个，全部都得挨收拾，唯独他除外。他背靠文官们，因为举报了我们这些人，不和我们这些人同流合污，最后不仅无罪，还有功。说不定陛下一高兴，还会有赏赐也说不定。咱们呢，该降爵的降爵，该挨板子的挨板子。听到徐不年的话，一众纨绔子弟脸色瞬间就变了。本来想要吃徐不年的瓜的，没想到最后瓜竟然吃到了他们的身上了。我怎么感觉徐不年说的很有理呀？什么很有理？我看真相就是如此。张安是家在西城，他跑东城来遇上我们，这正常吗？这不正常。我说为什么赵高非得拉着我们来这边看戏呢？这分明是没安好心啊！一众纨绔顿时义愤填膺，赵高和张安世脸都吓青了。这不对啊！按照计划，这时候徐不年应该和以前一样，乖乖认错求饶。怎么他今天这么聪明了？连别人没有注意到的细节，他竟然都注意到了，并且将所有细节都能串联起来。哼！无知小儿，本官乃是当朝御史，所奏所言皆是亲眼所见，岂须与人合流？老杂毛，别解释了，解释就是掩饰。揍他，只要不打死，所有后果本少爷一力担之。揍他丫的！就在这时，一道怒喝声传来：何人在此斗殴？不好，巡防营来了，快跑！徐不年，你给我等着，我要进宫告死你们！我去，该不会这便宜老爹已经知道公主府的事，打算大义灭亲吧？臭小子，是不是又做了什么坏事了？怎么满头的汗？哪有，是这天太热了，我这段时间挺乖的。真是这样？哈哈，当然。你最好一五一十的坦白，要是被我查出来……其实也没什么大事，就是将赵高那小子打了一顿而已。赵高，赵思的儿子。哼，那小家伙和他爹一样，不阴不阳的，是该教训教训了。只要没打死赵思那老匹夫，就不敢怎么样。老爹霸气，少拍马屁，说吧，还做了什么？别给我打马虎眼，你小子什么德行，我还能不知道？刚不是说打了赵高吗？就是因为这小子和张安世联手陷害我，我这一气不过，带着兄弟们将张安世也给揍了一顿。张铁嘴，你小子把这个喷子给打了。老爹，冷静冷静，你放心，我们没打死，顶多打个半残而已。半残？你还不如打死呢！这狗东西要是赖上咱家，那就没安生日子过了。不对，刚才你说赵高和张安世联合算计你，他们算计你什么？老爹，事先说好了，这事不怪我，就是他们忽悠我去公主府，和公主提前先洞房来着。小王八蛋，呸！混账东西，你得手了？那当然没得手，在爹优良传统的影响下，我怎么能做出这种事呢？还好还好，吓死老夫了！皇帝和我情同手足，待我恩重如山，哪怕我3年前兵败北境，皇帝都没有追究我的罪责，还将最宝贝的闺女赐婚给我这个败家儿子，这是何等的恩赐！还好这小混蛋还没有混到这一步。不过，哈哈，也没什么大不了的，我把公主捆绑起来，适当的非礼了一下下。另一边，皇宫大殿上，一众大臣正在争论，原因是东虞使团即将抵达京都，打的是和亲的旗号，想要为东虞太子求娶高阳公主，但实际上不过是来羞辱大前，挑战整个大前文坛。这几年东虞国文风鼎盛，已经有要压大前一头之势，一旦此次被人家打败，大前文坛圣地礼仪之邦这块金字招牌，估计就得拱手让人了。一早上的争论也没争论个结果出来，龙椅上的元康帝萧策有些疲惫地看着一众大臣们。就在这时，大殿前忽然闯进来了一个皮青脸肿的人。陛下，你要为老臣做主啊！这不是张爱卿吗？你怎么成这样子了？是谁揍了这个老家伙，脸肿成这样？揍得甚好，这破嘴天天喷天喷地喷空气，早就想教训他一下了。回陛下，是定国公府小公爷徐不年打的。陛下，臣要参徐不年无君无父，蔑视律法，藐视皇族3条大罪，参镇国大将军，定国公徐骁管教不严之罪，望陛下做主。此话一出，整个大殿瞬间鸦雀无声，元康帝脸上的笑容也一点点的收敛下去。徐不年，他敢打张铁嘴，莫非是这个老匹夫真把他给惹火了，是吗？那爱卿，你倒是说说看，徐不年怎么无君无父，蔑视律法，藐视皇族的？
回陛下，自古婚礼之事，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。徐不年与公主尚未成亲，徐不年却敢私闯公主府，视陛下旨意于无物，此罪一也。徐不年当街殴斗，又当街殴打朝廷命官，此罪二也。徐不年私闯公主府，出来后不仅不知悔改，反而以此为荣，向人炫耀，妄论皇家，此罪三也。徐骁纵子行凶，管教不严，应与之同罪，望陛下做主。听了张安世的话，整个大殿瞬间喧嚣起来。此子竟然如此无礼，太放肆了！如此胆大妄为，绝不可姑息，否则我大前朝廷脸面何存？陛下，徐不年如此罔顾法纪，请陛下下旨酌起下狱治罪。如今东隅使团即将进京，若是此事不追究，恐怕东隅使团会笑话我大前律法不严，恐会有损国体。臣附议。臣附议。陛下，臣也附议。元康帝抬头看去，只见徐骁牵着绳子进了大殿，而五花大绑的徐不年正像根竹竿一般一蹦一蹦地跟在身后。这老东西又来这一招，朕这一天什么都没做成，全看你们演戏了。而此时的徐不年看着龙椅上脸色难看的元康帝，心头那叫一个虚啊！在前生印象里，元康帝是个有雄才伟略的主，做事那是一个干净利落。他很害怕这家伙真将自己给咔嚓了。陛下，臣将这逆子带来了，诸位大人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。老爹，有你这么坑子的吗？哈哈，原来是这个意思。徐将军这是什么意思？是说我等在公报私仇吗？徐小公爷所犯之罪，自有陛下明断，律法裁决。喂，齐老头，你说话给我小心点。什么叫我犯之罪？我犯了什么罪了？陛下，您英明神武一统天下，可不能听他们一面之词啊！大胆徐不年，陛下面前你还敢放肆？秦德海将之前张安世所罗列的3条大罪又重新说了一遍，最后再加一条，见到陛下临殿不跪。你想干嘛？造反吗？切！爱吃，陛下，恕小臣这样子无法给你行礼了。但他们所说的这些罪，小臣一个都不认。不认？人都打成这样了，你还怎么不认？怎么？难道还是他们冤枉你了？没冤枉，但我不认为那是在犯罪啊！陛下，进宫之前，我来老爹收拾了，看到没？屁股都肿得老高了。小公爷以为受到了家法惩罚，就可以躲过国法制裁了吗？你闭嘴吧你！我和陛下说话呢，关你屁事！陛下，我老爹常跟我说，作为武将，只知忠君报国，做个良将就行，没必要有那么多花花肠子。所以赵高和张安世联合起来陷害我，我就直接叫人打他们一顿。这事就算过去了，咱武将子弟就这么光明正大。你要不爽，找人约时间找回场子就是了，多大点事啊！所以他们说小臣无君无父，藐视律法，小臣不认。至于说小臣蔑视皇族，那更是无稽之谈。我就爬墙看了一眼我未来媳妇，向别人炫耀我媳妇漂亮，怎么了？怎么就罪不可赦了？你们难道在结婚之前就没有偷偷瞄过自家娘子？但我爹就因为这个狠狠揍了我一顿，我原不原谅我？这一番话下来，看着徐不年一副受气包的样子，元康帝的脸上重新有了笑容。不得不说，徐不年的话深得他心。武将嘛，纯粹一点，忠君爱国就够了，其他的可以忽略不计。当然，这些都是徐不年在来的路上就想好的对策。而一众大臣直接目瞪口呆，秦德海和张安世更是差点气得没跳脚。本来收拾徐不年是板上钉钉的事情，结果徐不年这一哭惨，武将弟子坦坦荡荡打他们一顿是天经地义，反而是他们这些文官太过小家子气了。多大点事啊，竟然还闹到御前来，一群小肚鸡肠的家伙！一众大臣顿时怒视着徐骁，仿佛在说：瞧瞧你教的好儿子。不关我的事啊，我哪有本事教他这些？我儿子什么时候变得这么能喷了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徐不年，你这是强词夺理。怎么的？准你乱咬，就不准我儿子说理？老东西，你是不是也想尝尝我徐骁的拳头？张安世顿时怂了，因为这种事徐泼皮还真做得出来。徐骁，你放肆，这可是殿前。如果不是在殿前，就你们这群鸟人这么欺负我儿子，有一个算一个，一起上，我挑你们全部。来，咱们出去。够了，你们父子俩真当这是摆设呢？徐不年，你殴打朝廷命官，你还有理了是吧？陛下，好了，看在你爹已经惩罚过了，朕这次就先放过你，等下滚回去面壁思过3天，重情可有异议？臣等无异议，陛下圣明。看了，古代的败家子生活终于要开始了。张爱卿，朕准你休沐一旬，伤好了再上朝。谢陛下。陛下，臣昨晚遇到徐小公爷时，徐小公爷对东隅使团的到来颇有见解，臣恳请陛下将迎接东隅使团一事全交由徐小公爷负责。我什么时候说了？老头，你别瞎咧咧。陛下，微臣倒是觉得此事可以一试。徐将军威名在外，徐小公爷接待东隅使团，定可震慑其使团，使其不敢太过造次。臣附议。臣也附议。小家伙和我玩，看
看我不整死你！谁都知道此次迎接东夷使团是个十分棘手的差事。听到这些大臣纷纷甩锅给徐不年，元康帝脸色阴沉下来。东夷使团是关大钱的国玉，这种事情能儿戏吗？交给徐不年，亏你们想得出来。为了踩徐骁一脚，你们是连国家名誉都可以出卖是吧？你们这群鸟人也太不要脸了！你们不敢正面迎接东夷使团的锋芒，竟然要我儿子去扛伤害，信不信老子将你们的腿都打折了？徐将军，我们是将这能够光宗耀祖的机会让给了令郎。爹，冷静，冷静，不就是迎战东夷使团吗？这个任务我接了。还真是个白痴，看你这次死不死！陛下，徐小公爷既然这么有信心，还请陛下下旨成全徐小公爷的忠心。请陛下下旨成全徐小公爷的忠心。秦德海和一众大臣也连忙起身附和，想彻底做死这件事。元康帝的脸色却已经阴沉至极。徐不年，你确定要接？你知道东夷使团此次来大钱的目的吗？知道，名义上是为他们的太子求娶公主，但实际上他们就是来挑衅，来耀武扬威，想要夺走咱们大钱这块读书圣地的招牌。陛下放心，咱们大钱文坛是没落了，但我徐不年的文采岂是他们那狗屁倒灶的东西能比的？不就是个东夷使团吗？分分钟将他们全部喷趴下。那你知道朕一旦下旨，你搞砸了会是什么后果吗？混小子，这可不是可以逞能的事。朕要失败了，为了平息众怒，到时候可是真的要拿你的脑袋来抵的。知道，但陛下你放心，我不会让这群老东西得逞的。陛下你就下旨吧，对战东夷使团的事，我徐不年全包了。我要是败了，我拿脑袋抵上；但我要是赢了，让东夷使团灰溜溜滚出大钱，你们又怎么说？兵，你拿什么赢？此次带队的可是东夷文坛大儒范吗？此外，还有他的德才韬略独步天下的弟子秦文杰，那可是号称东夷的圣人种子。小公爷要是赢了，我们任凭小公爷你处置。陛下，你听到了呀？小臣要是输了，那脑袋抵上；但小臣要是赢了，我要他们全部给我跪成一排，叫一声爷爷，我们错了。好得很，国家大事在尔等耳中如同儿戏是吧？既然你们想玩，那朕再加一条，谁输了，朕诛他9族。传旨中书，任命徐不年为东夷接待大使，礼部所有官员全部听他调遣，退朝。徐将军，恭喜恭喜！令郎这一次肯定能一战名扬天下了。对，恭喜了，徐将军，令郎好魄力，佩服佩服。徐骁看着这一张脸，险些忍不住一拳砸过去，但最终还是忍住了。这群老阴货，陛下如今正在气头上，现在巴不得我动手是吧？好了，那我徐骁就借诸位的吉言了，到时候我儿子赢了，你们叫我儿子爷爷，那得叫我徐骁什么？祖爷爷吗？哈哈，想想都刺激啊！好一对骄狂的父子，等着吧，有你们父子求生不得、求死不能的时候。小兔崽子，你给老子站住！爹，冷静，这事对你们来说很难，但对我来说真没什么难度。老爹，你想啊，咱们武将现在都被这群文官搞成什么样了？也就你还好，齐叔叔、刘叔叔他们都被对成什么样了？那可是被对成了孙子了。这口气咱能忍不？肯定不能。这一次只要我将东夷使团给揍趴下了，你想想，是不是给咱们武将阵营狠狠的出了口热气？小兔崽子，少给老子下套！老子在战场上给敌人下套的时候，你还在老子肚子里呢。打趴东夷使团，就你这京都第一纨绔，你拿什么打趴他们？真像张恩是那狗崽子说的，你用钱去砸吗？老爹，实不相瞒，你儿子我早就顿悟了。如今整个大钱诗词策论，我敢认第二，天底下还没人敢认第一。早顿悟了，老子昨天还在愁着怎么给你擦屁股呢。行，你顿悟了是吧？看那边，看到那棵树杈了没？你给老子赋诗一首，老子就信你。就这简单，老爹你听好了。哎呀，我的妈，好大一树杈！与此同时的元康帝离开资政殿后，直接来到了皇后的舒兰殿。怎么了？谁又惹你生气了？除了张安世和秦德海这群人，还能有谁？原以为将赵四打发去北狄，他们能老实一点，现在倒好，竟然还变本加厉了，连是观国体的大事，竟然都成了他们打压武将的手段，真是岂有此理！看来3年前的血还没有让他们警醒啊！听到这话，皇后的脸也变得肃穆起来。皇帝的心胸她是知道的，真正能让她生气的事情并不多。上一次她这么愤怒，还是3年前前敌大战后勤补给被人私自售卖，导致徐骁兵败幽州的时候，战后追责，户部道各州郡主官几乎被杀了一茬。是因为东夷使团的事？东夷使团事关国体，一旦此次大钱输给东夷，那天下士子恐怕都会一股脑涌向东夷，届时朕还怎么选拔人才？现在把东夷使团的事交给徐不年那混小子，不输也得输了。徐不年，这不是胡闹吗？这是怎么又和这小混蛋扯上关系了？是这样的，
等等，陛下是说徐不年在没有你和徐骁的帮助下，自己化解了危机？对呀，这家伙什么时候有这样的本事了？不可能是徐骁教的。以徐骁的脾气，他会打张安世这群老匹夫一顿，而不是装可怜卖惨。难不成是这小家伙开窍？陛下，难道是？有可能，真有可能。皇后，这件事你来负责，朕要看看徐不年这小混蛋是不是真的开窍了。陛下放心，此事交给臣妾来办。他要是藏拙了，臣妾打他100大板；他要是没藏拙，臣妾打他半条命。想到这些年有可能被这小混蛋耍着玩，皇后心头就怒火中烧，气得牙痒痒。看着都心疼，老爷从来都舍不得打少爷的，这次下手真是太重了。少爷不就是想要和未来的儿媳妇洞房吗？只是时间稍微提前了点而已，就下这么重的手。你怎么知道的？程小公爷说的呀，他说现在整个京都都知道了。少爷，你知道吗？你现在可是京都一大传奇啦，真不愧是少爷，真厉害。厉害你个大头鬼！算了，忘记那几个货的八卦本事了。这要是传到皇帝皇后的耳朵里，今天的罪算白受了。对了，少爷，今天程小公爷来了。程小公爷，程虎，他来过。程虎是鲁国公程铁的儿子，与太子萧元朗和徐不年都是正儿八经的铁哥们。对呀，他来找你，让你明天不要忘记雨珠姑娘的生辰。一听这话，徐不年瞬间就活过来了。江雨竹，那可是明月楼的花魁呀！青莲，笔墨伺候，你家少爷我忽然诗兴大发，要写诗赠与家人。写诗？少爷不用这么麻烦，你不就是想要他暖被窝吗？我现在就去把江姑娘抓回来。站住！你这么可爱的女孩子，怎么动不动就动手？你这么可爱的女孩子，讨厌！我这就去给少爷拿支笔。第二天，明月楼的一个包间里，徐不年刚进门，就见程虎迎了上来。哎呦，英雄，你可算来了！江姑娘，近来可好？奴家见过徐小公爷。这才几日不见，江姑娘这么客气了。今日是江姑娘你的生日，本少爷特意为江姑娘你量身定制了一首诗，就当是给姑娘你的生日礼物了。江雨竹俏脸瞬间僵硬。之前徐不年在赵高的忽悠下，也曾给他写过一首一窍不通的诗，他也因为这事，一时间成了整个京都的笑话。如果不是关系足够硬，他这花魁之位早就易主了。兄弟，上一次你搞得咱们丢了老脸了，这一次你还搞这一出，咱们兄弟皮糙肉厚抗揍，但要是让江姑娘的声誉受损，那可就不好了。她可是整个京都唯一一个对咱们这群武将子弟还算可以的美女花魁。你懂个屁！上次小爷我是故意的，知道吗？我敢迎战东御使团，区区诗词能奈我何？怎么，江姑娘是不想要吗？小公爷说笑了，小公爷所赠，奴家感激还来不及呢。话说回来，徐不年你是怎么想的？你难道不知道东御使团这次来咱们大前就是来砸场子的吗？我当然知道，兄弟们，我和你们说句实话，昨日张安世将这件事强行加在我身上的时候，我很愤怒，非常的愤怒。这种愤怒不是被他们算计而愤怒，东御使团打上门了，这是要夺大钱的文气，要分大钱的国运，这是国家大事。在这件事情上，无论是文臣还是武将，哪怕平时有杀父之仇夺妻之恨，这时候也要一致对外。而他们竟然拿这种大事来做权谋算计，拿这样重要的事情做局。喧嚣的房间顷刻间一片死寂，所有人的目光都落在徐不年的身上，满脸的震惊和震撼。他们不敢战，我们要是也不应战，难不成要陛下亲自上场，让东虞嘲笑我们大前无人吗？不就是东虞使团吗？不就是有什么文坛大儒亲自带队吗？小爷应战了，咱们大前的尊严不容侵犯。靠，徐不年，你居然还有这种觉悟！没错，咱们武将子弟就是保家卫国的，谁敢欺咱们，揍他娘的！徐不年，就凭你这一番话，老子以后服你。小公爷大义，奴家佩服，这样的见解竟然能从一个纨绔的嘴里说出来，难道他以前的纨绔都是装的吗？真是笑死我了！所以你要拿大钱的尊严去给东虞使团踩吗？赵高，什么意思？我什么意思？话说的倒是大义凛然，但你徐不年，文不成，武不就，你有资格在这里指点江山吗？小赵，本来想以普通人的方式来和你相处，却换来的是嘲讽。算了，不装了，我摊牌了。实不相瞒，我其实是文曲星下凡。怎么的？本少爷的话很好笑，难道不好笑吗？吹牛你也不打打腹稿。这些年整个京都，谁不知道你徐不年是什么德行，还文曲星下凡？你真当文曲星眼瞎？知道他是谁吗？他叫魏子征，现在是整个京都公认的第一才子，文采斐然，文采风流，就是他的代名词。在他面前狂妄，徐不年，你除去身份地位，你觉得你有这个资格吗？就他才情是有点，可惜沦为了权贵的门下走狗。
徐小公爷还真是伶牙俐齿，都自身难保了，嘴还不饶人。本来只要你愿意求在下，在下倒是愿意为你写下1、2首诗，免得你在东隅使团面前出丑丢脸。没想到你竟然这般不知好歹。徐不年要是知道好歹，那就不是徐不年了。徐不年，别硬撑着了，你呀，给魏子征道个歉，求求他，我可以做个和事佬，让他帮你写个2首诗，让你在东隅使团面前露脸，不要输得太难看，别到时候半天憋不出一个字来，那可就真是千夫所指，外人唾骂了。特娘的，把锅都给了我们武将，现在还好意思在这装13？不就是写诗吗？谁告诉你徐不年不会写诗的？我兄弟刚刚就给江姑娘写了1首诗，庆祝她的生辰。哟，徐小公爷又开始有大作了，难道可以和小公爷昨日在宫门前那首咏树杈相媲美？赵兄，什么咏树杈？快念来听听，让在下也学习学习。听好了，诗曰：哎呀，我的妈，好大一树杈！听到这话，陈虎和一众武将子弟脸皮都在抽。江雨竹下意识地捏紧了手中的纸张，恨不得将其碾成碎片。不知道今日写雨竹姑娘这样的美人的诗词会是怎么样的呢？江姑娘可否念来我们听听？这个阴阳玩意，丁小爷我盯得挺紧的嘛，连昨天我和老爹的游戏制作竟然都知道。既然如此，那小爷我要是不狠狠抽一抽你们的脸，岂不是对不起你们千里迢迢跑过来了？江大美女，人家叫你念你就念，这么不相信本少爷，说了给你量身定制的，就是量身定制的。看了你要是不喜欢，那我便送给其他花魁便是。小公爷说笑了，既是小公爷所赐，奴家自然当成珍宝，岂能赠与他人？事到如今，我也只能认命了，顶多就是再被那些文人墨客再嘲讽一次罢了。与这群武将子弟打好关系比起来，那些嘲讽又算得了什么？美人卷珠帘，深作品蛾眉，但见泪痕时，不知心恨谁。家人们谁懂了？这文曲星难不成真眼瞎了吗？江姑娘，这诗写得很好吗？何止是好，简直就是神作！小公爷果然才华横溢，奴家佩服。难怪小公爷说这是为我量身定制的1首诗，果真是字字都落到了我的心坎上了。与此同时的隔壁包间里，一个穿着黑衣的青年站在窗前，他手中的折扇轻轻敲着自己的下嘴唇，好像在思考着什么。好诗。说话的人正是东隅的3公主宇文简，此次化名秦文简。隋文坛大儒范茂入大前，但嫌使团速度太慢，便带着婢女并调使女扮男装率先进了大前京都。好诗，公主不，少爷，这做诗的家伙不是说是个白痴吗？情报上是这么说的，但情报这种东西，很多时候不一定准确。等下离开，让人重新查一下徐不年的底细。元康帝让他担任迎接大使，如果不是他疯了，那就是这家伙恐怕没有表面那么简单。至少凭这1首诗，就能与我东隅使团的才子们掰一掰手腕了。当然，前提是这首诗真的是出自他的手。是，少爷，等下我就让人查。小赵怎么不说话了？是脸肿的说不出来了吗？这不可能是你写的，你作弊！对，你一定作弊了。你爹昨晚抓了半个京都的教书先生，肯定是他们帮你写的。呵，徐不年，你拿别人写好的诗词出来炫耀，这种事情都做得出来，你们武将子弟还真是有够无耻的。你脑子是被驴踢过吧？就你爹赵思，号称大前文坛领袖，他到现在可有1首诗词能够比得上少爷我的美人诗，还教书先生帮本少爷写的。他们要有这本事，还会只是个教书先生吗？你还真是巧舌如簧，单是一人之力自然难及，但集合数十人之力，缝缝改改，难道还做不出1首好诗吗？徐不年，想要证明这诗是你写的，很简单，只要你能以此时的明月楼当场赋诗1首，我们便信你。赵高，你们也太看得起自己了，要我徐不年向你们证明，你们也配？既然理讲不通，那便自己滚出去吧，少在这里碍眼。哈哈，徐不年被我们说中了吧？连吟诗作赋都得找人代笔，果然你们武将子弟除了野蛮无耻，还真是一无是处啊！特娘的，老子看他们这群娘娘腔是皮子痒了，输不起就扯那些歪道理。那咱们就让他们知道，对付歪理邪说最好的武器就是拳头。兄弟们，揍他丫的！给我上！另一边，秦文简也没想到刚才还在文斗的双方，竟然说动手就动手了。真是服了，他们这么一闹，京兆府和巡防营很快就会过来。我们走。江姑娘，走，咱们找个地方去谈谈人生。你的朋友在打架，你不帮忙就算了，还想弃他们不顾。我身上有伤，老程，给我狠狠的打，但别打残了，打残了那群御史有点烦人。听到这话，一旁的赵高顿时火冒3丈，都别管其他人了，给我打残徐不年，我只要徐不年。雨竹姑娘，咱们还是抽个时间再谈谈人生吧。
然而徐不年刚跑出门，就和准备撤离的秦文简撞了个满怀，两人直接摔在了一起。秦文简娇躯瞬间僵住。兄弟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说我不是故意的，你信吗？你先给我起来！登徒子，我杀了你！陈虎，救命啊！你给我等着，我饶不了你！两人刚离开，徐不年还没来得及喘口气，数十禁军也冲进了明月楼。徐小公爷，您想去哪儿啊？需要咱家送送你吗？原来是孙雕四，您老客气了，您有事您忙您的，不用管我。完了，皇后找我算账来了。小公爷，皇后娘娘有请。犯了，私闯公主府的事闹得满城风雨，现在要我进宫，岂不是死路一条？孙公公能赏两下不？娘娘说了，小公爷如果不愿意自己入宫，那老奴便打断你双腿，拖进宫。怎么会呢？我已经很久没有见到皇后娘娘了，是该进宫请安了。陈虎，皇后娘娘召见，一起。那你们，真没义气。半个时辰后，徐不年刚进皇宫，就看到了太子萧元朗刚好要出宫。徐不年，你跟我过来，你们在这边等着，不许跟过来。徐不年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没事接东隅使团这个任务干什么？你知不知道这件事一不小心会死人的？你以为我想了？这还不是被逼的。但现在我要拉你下水，这是你自己送上门的，那可就别怪我了。好哥们，说什么呢？本少爷接手这个任务，当然是为了你啊。为了本宫。徐不年，你说这话你自己信吗？少给我身上甩锅。萧元朗，你是白痴吗？陛下雄才伟略，一心想要改革强国，只是文官集体太抱团，导致他一直没有太大的机会。而东隅使团的到来是危机，但也是难得的机遇。只要我们打赢了，陛下就有机会整顿朝纲，重新对大前的官员进行洗牌，打乱文官抱团的格局。再说，大前是你萧家的江山，谁都能懂，但你绝对不能懂。徐不年，你想拉着我陪你一起死？哥，你才死呢！少咒我。兄弟，你听我说，东隅和大前这一次是文运之争，我只要赢了，就会成为大前文坛的新代表，到时候威望会如日中天。我爹是大前兵马大元帅，掌控京畿9卫、北境3军，手中的兵力足有好几十万。我要是成为天下读书人的代表，那我徐家可就完全具备了造反的条件了。你想看到你爹宰了我？所以你想要让我去做这个主官，你来辅佐我，让我来承受这份威望，但你是不是想多了？你问问整个京都，有谁相信你能赢？我相信我能赢。你相信有个锤子用啊？不过如果我来做这个主官，徐不年输了，我来扛住大半的罪责，倒是可以保住徐不年，也不失为一个好法子。大不了到时候丢了这太子之位就是了。可以，我需要向父皇请示一下，因为江南发大水，导致京都多了很多灾民。张安世这些人为了面子，怕东隅使团嘲笑我们大前遍地灾民，又联合内阁将这些灾民全部赶出了城外。仅仅3天的时间，就已经发生了3起流民作乱了。现在父皇派我去安抚流民。流民作乱，难怪昨晚老爹急匆匆地跑回军营里去了，估计是和这事有关。城外现在有多少流民？2万多，现在还不断增加。东隅使团再有2天便进京了，不管你怎么做，都不可能完全解决灾民的问题，而且灾民的问题没有必要向东隅使团隐瞒，他们一路过来怎么可能会不知道流民的事？你让人搭建周棚仙石洲，保证不会有人饿死。等解决了东隅使团，我教你怎么治理流民。你还会赈灾？那是，我敢认第2，没人敢认第1。但现在你先和我去见皇后娘娘。好你个徐不年，原来在这等我呢。本宫还有事情要处理，非常紧急。滚蛋，那是你娘，你怕啥？是兄弟不？是兄弟就有难同当。你放开我，本宫真的有重要的事情。淑鸾殿里，皇后正坐在大殿上，而公主萧兰儿则站在她的身后，正在给她捏着肩膀。我去，这个女人竟然在这里，难不成她全都告诉皇后娘娘了？这下完了。儿臣见过母后，小臣见过皇后娘娘。跪下。徐不年，本宫今日听到了不少传言，听说现在你成了京都的英雄，人人都对你敬仰不已，有这事吗？娘娘，你明察秋毫，小臣是冤枉的，是赵高和张安世联合起来算计小臣，小臣只是钻进了他们的陷阱而已。无耻，不要脸，你还委屈上了是吧？你在公主府耍威风的时候，怎么不说这是圈套？这么说，在公主府对兰儿动手动脚的也不是你了。萧兰儿，你可是个大姑娘了，这种事你还真告诉了皇后娘娘，这难道不应该是咱们的秘密吗？娘娘，小臣是被动防御，兰儿将小臣绑在床上，要赶了小臣，小臣逼不得已才动手自保的。这要是也算动手动脚的话，那小臣认了。疯了，这俩都疯了，一个敢说，一个居然还敢承认。徐不能，你个蠢货，你听不出来母后是在诈你吗？承认就好。孙雕四，带下去吧。老规矩，先打一顿再说。什么？母后开恩，徐不年身上还有伤，而且2天后还得迎接东隅使团，要是让他带伤迎接，恐怕会让东隅使团笑话。
迎接东夷使团，好像是有这么个事。徐不年，你告诉本宫，你是怎么敢接东夷使团这个任务的？说说吧，本宫很想知道，你是真有本事，还是在拿国家大事开玩笑？哼，母后，他能有什么本事？恐怕是拿国家大事当成和那些狐朋狗友的赌约一样，耍着玩呢。萧兰儿，你看不起谁呢？小爷我没两把刷子，敢接这任务。两把刷子，你当东夷使团是你的那群是都听不懂的狐朋狗友。东夷使团的成员除了大儒范茂外，其余的都是东夷年轻一辈的翘楚，特别是秦文简，那可是号称东夷最有机会成为读书圣人的人。而你呢，一个败家子纨绔子弟，拿什么去和人家争？徐不年留意到萧兰儿在说到秦文简的时候，美眸中显然流露出难以掩饰的爱慕，顿时就不爽了起来。萧兰儿，注意你的立场，你是我大前的公主，是我徐不年未来的媳妇儿，你怎么能长他人志气灭自己威风呢？不就是东夷使团吗？不就是那什么秦文简吗？告诉你，本少爷都会将他们打趴下，好教你知道，你男人才是天下最强的男人。我男人，我萧兰儿的男人不说才高八斗，至少得顶天立地。你这疯疯癫癫的败家子，也配？既然你自己送上门来了，那我就让母后认清你的嘴脸。行，那就让我看你有多大的本事，敢这么狂妄，我就出2题，只要你能随便赢一局，我就承认你有迎战东夷使团的资格。但你输了，找父皇退婚，你敢应战吗？听到这话，萧元朗下意识地推搡了一下徐不年，因为他太清楚萧兰了，号称大前第一的才女美人，那可不是说着玩的。而一旁的皇后嘴角不禁微微上扬起来，有何不敢？别说2题，就是10题100题，只要你萧兰儿能有1题难住我，都算你赢。皇后娘娘做裁判。不过少爷，我不需要你的承认，我输了，退婚。你输了，少爷我也不为难你，叫一声秦哥哥就行，敢不敢？这混蛋还真是一逮住机会就想要占我便宜。好，我答应。倒是挺有趣，不过徐不年，你倘若输了，就连同私闯公主府的罪一起罚100大板。孙彪4，叫慎刑司做好准备。这都还没开始呢，就认为我输定了是吧？公主殿下，那你请出题吧，最好出难一点的，太简单的我怕你输的不甘心，到时候不认账就不好了。哼，我萧兰儿说话算话，但你想要赢我，做梦！听好了，今有赤兔同笼，上有35头，下有94足，问赤兔各几何？皇姐，这题到现在解出来的，只有国子监那几个算术导师，你拿这题来考徐不年，有点过分了吧？怎么会？徐大少爷刚才可是说了，他自己很厉害的，说不定真能解出来呢。兔子12只，鸡23只，这不可能。我知道了，你一定是事先知道了答案，不然国子监研究了半辈子才算出来的答案，你怎么可能算得出来？事先知道答案，怎么可能？我记得这道题作为学识研究的突破，如今答案还封存在国子监的藏书楼呢。这还需要研究半辈子？用我的方法，一口茶的功夫就能算出来，好吧？你的方法，那就在本宫面前用你的方法算给本宫看看，只要言之有理，这局算你赢。小陈的方法，小陈管它叫1元1次方程。假设兔子有……听着徐不年的算法，皇后的脸色顿时变得严肃起来。徐不年，这是谁教你的？我自个儿捣鼓的。小陈很讨厌读死书，死读书，偶尔和朋友鬼混的时候，有了一些灵感。徐不年说这话，皇后自然是相信的，因为她几乎见证了徐不年的成长，知道这小子总是有一些乱七八糟、天马行空的想法。好，这种方法暂时别乱外传，等我和陛下商议一下，看如何运用。这局你赢了。谢皇后娘娘。怎么样，未来的老婆大人，你服不服？不服再来。不过侥幸赢了1局而已，你得意什么？你不是很会算吗？那我就让你算个够，取之必来。看看吧，给你说一下，这叫9宫格。我的第2题就是给你1至9个数字，然后填入这9宫格中，每行、每列、每2个对角线上的3个数之和都必须等于15。这9宫格我研究了一整天都没找到方法，我就不信你还能解出来。我就不动笔了。萧兰儿，你按我所说的来落笔。带9履1，左3右7，24有间，86为组，5居中央，这就是答案。你怎么解出来的？区9宫格而已，有什么难的？我还能解16宫格、32宫格。还记得第1道题那个1元1次方程吧？我还有2元、3元，这些都是我自己的学识学术。现在知道我为什么一学那些老家伙的东西就开始犯困了吧？那是因为我对他们的学识根本就看不上。怎么样，未来老婆，现在还觉得你未来丈夫和那什么秦文简没法比吗？现在我徐不年可够资格代表大前来挑战东夷使团。有这些是足够了，但徐不年，兰儿刚才没说错，东夷使团的势力不容小觑，你还是得担心点。这一局你赢了，今日便到此为止吧。公主殿下，愿赌服输，你可别不认账啊！秦哥哥。徐不年，没想到你居然这么厉害，不过你有这本事，为何以前不用啊？干嘛要用？徐骁家财万贯，我混吃等死不好吗？那么辛苦干什么？
原来是这样啊！这么多年，你倒是藏得挺好。为了能纨绔下去，连本宫和陛下都敢欺瞒。徐不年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小臣知道错了，以后肯定痛改前非。娘娘，此次东夷使团出使我大前，有皇子随行，按照礼制，我大前迎接的规格要高上一截，所以小臣请娘娘和陛下说一声，将太子借给小臣用用。此事事关你的东宫之位，太子你自己决定吧。Nice。儿臣作为太子，理应为大前冲锋陷阵，岂能躲在后面坐享其成？儿臣愿与徐不年携手并进。如此甚好，孙雕四，既然他们要携手并进，那便成全他们吧。拉下去，每人20大板。青莲，轻一点。少爷，轻一点的话，药效可就没那么强了。你这屁股还想不想快点好了？儿子，事情我都知道了，是爹错怪你了。你有这么大本事，你咋不和爹说呢？和爹说了，你就不会受这罪了。我没说嘛，我说了你不信啊。嘿嘿，原来我的儿子女儿都是大才，早知道我就不把你姐给叫回来了。叫回来就叫回来呗。徐骁，你大爷的给我站住！你把那个女魔王给叫回来，这日子还特么能不能过了？徐晓除了徐不年外，还有2个女儿，老大徐清风，老三徐清雨。徐清雨就是个小捣蛋鬼，随管家去乡下收租了还没回来。而徐清风可以说是整个徐家的当家人，性格强势霸道。虽然是女儿身，却是稷下学宫公主的嫡传弟子，文武双绝，在白晓生的冠绝榜上位列第8。至于徐不年为何如此惧怕，那是因为自小徐不年就是徐清风的玩具，被玩出阴影了。儿子，你冷静下，爹不是怕你不是东夷使团的对手，丢了咱大前的脸吗？徐骁，你是傻子吗？你飞鸽传书给女魔头，就算女魔头立马赶回来，东夷使团还在不在京都都不好说，他回来还有用吗？我这不是着急，就没想那么多吗？将军，东夷使团派人前来拜见，点名要见小公爷。这么快就来了？儿子，东夷使团难道不是应该去见陛下吗？怎么反倒先来见你了？我咋知道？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青莲，更衣。可小姐的事，别怕，等处理完东夷使团的事，咱们搬空国公府，离家出走。半炷香后，徐不年和徐骁来到了门前，只见一个青年正转着折扇站在大门前，并没有进定国公府的意思。阁下就是徐小公爷吧？没错，正是小爷。在下范雍，东夷大儒范茂的弟子，东夷3杰之一。这是我师兄秦文简给你下的战书。明日我东夷使团会在城外摆下擂台，等你来破。能破，我东夷进城；破不了，那我东夷使团就此回东夷。这大前文坛也就不值得我们关注了。你们还真是心急，就这么迫不及待的想要快点丢脸。让我们兜脸，凭你吗？笑话！知道我东夷使团为何抵达大前京都而不入吗？就是因为你大前派一个败家子迎接我东夷使团，这是对我东夷使团的侮辱。那我东夷使团自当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这一战，我东夷使团不仅要……青莲，今天中午吃啥？少爷，今天有你最爱吃的猪蹄。猪蹄，老爹，待会把你藏的那美酒拿出来尝尝呗。你竟然如此无礼！难道大前就是如此对待使臣的吗？大了，这战书你是接还是不接？战书我接了，但你的双腿我也要了。来人，将他双腿给我打折！看老子干嘛？没听到我儿子的命令吗？我儿子要他的双腿，那我就要他的双手就行了。不过你们可得看准了打，别打死了，不然那群文官又要开始骂娘了。骂这，我有话要说。徐大将军，我代表的可是东夷，你敢动我？得了吧你，废话真多，什么档次？和我儿子用一样的扇子，老子给我儿子面子，才只要你双手的，不然早灭了你的信部。这是呢，这是大前天下兵马大元帅府在这里下战书，你们东夷想打架，那就调集兵马干瘪，老子麾下兵马60万，谁怕谁？真以为我徐骁踢不动刀了吗？大意了，定国公府不是只有大前第一败家子，还有个大前军神徐泼皮。徐骁还真是作死啊！他竟然和儿子一起把东夷使团的使者的手脚都给打折了，这不是给我们一个天大的好机会吗？徐骁这是破坏两国和平。秦侍郎现在联合所有御史参他一本，足够他喝一壶的。得急，等明日徐不年败下阵来，到时候再一并清散，那时的效果会比现在好上千百倍。哦，哈哈哈！对，还是秦侍郎深谋远虑。不过你倒是可以让手底下的御史开始准备了，奏章、人证、物证都要准备齐全。明日一战之后，要让徐家父子生死两难，再无半点翻身的机会。没了徐骁，
赵丞相从北狄归来，大计可期也。走，为了胜利，咱们去喝一杯。第二天，城门前一座临时高台上已经坐满了人，坐在首座的正是元康帝和皇后，左下方首位坐着的正是徐骁，右下方首位则是一个年过花甲、有着几分仙风道骨的老人，他正是东夷文坛大儒范茂。范茂身边还坐着一个面容刚毅的青年，青年是东夷四皇子宇文护，而坐在宇文护身后的正是一身黑衣俊美无匹的秦文简。此外，场中大多数人都是大前重臣以及文坛上赫赫有名的大儒，张安世、秦德海以及国子监祭酒孔明真也都尽数到场了。陛下，你都亲自到场了，这亲封的迎接大使却迟迟不见人，这仆倒是，哈哈。老东西，准你们上门下战书，就不准徐不年晾一下你们。范老先生说的是，这逆子素来纨绔惯了，连朕都难以管教。等下还请老先生多费心，教训教训他吧。陛下说笑了，徐小公爷既然是陛下亲封的迎接大使，想来是才华横溢，文采风流，说不定今日还能见到徐小公爷技压全场，老朽岂敢献丑。徐不年什么德行？你这老家伙早就查得个底朝天了吧？在这里寒碜谁呢？听着元康帝和范茂左一句右一句，徐骁恨不得狠狠地对一对范茂，可话到嘴边还是忍住了，因为今日皇帝给他下了一道旨意，比试结束前他只能看，不许多说一句话。这混蛋铺还真大，父皇母后都到了，他竟然还敢迟到。就在这时，震耳欲聋的声音传了过来，所有人齐齐看去，便看到徐不年和萧元朗正带着穿着甲胄的一群武将走，正从城门下大步走了过来。这小家伙倒是会玩，别的不说，单论气势，就这出场的方式，就将东夷使团拿捏得死死的了。这蠢货也不看现在是什么场合，这是文斗，他以为是武斗吗？在文坛大儒范茂的面前玩这一出，简直丢人现眼。呵，他这么做恐怕是为了给自己壮胆吧。禀陛下，使团迎接大使徐不年，奉大前太子之命，特来迎接东夷使团。听到这话，众人顿时面面相觑。奉太子的命令，你难道不应该是奉皇帝的命令吗？就在众人不明所以的时候，秦德海和张安世却相视一眼，激动得连呼吸都急促了起来。这简直就是个天大的意外之喜啊！送上来的一石二鸟，可不是吗？想必今日一过，这萧元朗的太子之位。徐不年，东夷使团就在这里，但人家不愿进城，能不能接，可就看你的本事了。那就不接了，小臣也只是假装客气一下而已。我家太子说了，东夷使团反客为主，挑衅我大前，明显就是皮痒了欠收拾，那就不要和他们客气了。所以我今日只是来应战的。谁是秦文简啊？出来聊聊吧。我可没说呀，这些话都不是我说的。我堂堂一国太子知书达理，我会说这种话吗？我为啥要和这么个货同舟共济啊？我就是。听说你很厉害，竟然什么？你闻名天下，最有机会成就圣人之位的秦文简，竟然是个女人，难怪这小妞要下战书，这明显是要找我报一抓之仇啊！今日擂台正是我摆下的，特意领教徐小公爷以及大前年轻一辈的才华学识。那不用比了，你不是我的对手，以后跟我混吧。你那师傅对，就是那叫范茂的，他已经没有什么可教你的了吧？可我有啊！你知道月亮上有什么吗？太阳距离我们多远吗？怎么称泰山的重量吗？如何量黄河有多宽吗？不知道吧？我知道，你跟着我，我教你呀。徐小公爷嘴皮子果然厉害，但耍嘴皮子没用，只会让我秦文简更加的看不起你。今日布下擂台，为的是让大前和东夷年轻一辈在学识上一决高下。徐小公爷若真有本事，那就比试上见真章。陛下，此次比试双方各出10人，根据题目做一首诗，填一首词，再由我师范先生和诸位大前大儒一起审核评定，选出最佳者为胜。当然，为了公平起见，此次比试采用胡名的方式，如此在没有撕开胡名之前，谁都不知道作者是谁。听上去是挺公平，但题目是你东夷出的，会知道你们有没有提前先做好诗词。徐不年，你怎么看？陛下，小臣没有任何问题。10人、20人、100人对于小臣来说没有多大区别。小臣不是针对谁，参加比试的诸位都是垃圾。空气骤然安静，所有人都目瞪口呆地看着徐不年。不愧是咱武将子弟，硬气。这小混蛋，我要你去提出质疑，你却放飞自我是吧？等下输了，你要朕怎么收场？灭你九族吗？年轻人还真是有点不知天高地厚。狂妄，秦师兄，好好的教训教训他。愚蠢的家伙，你很快就会为你的狂妄付出代价的。东夷使团的人个个怒火中烧，赵高、魏子征等人也是脸色铁青，一个个像是吃了苍蝇一般难受。东夷人能骂，可他们不能骂呀，差点没把他们给憋死了。废话不多说，徐小公爷，请吧。徐小公爷，比试即将开始，还请你别管我，让他们开始吧。着什么急啊？让他们一炷香时间又如何？这小孽障，朕饶不了他。不用陛下动手，等比试过后，臣妾会和他好好的聊聊的。
呵呵，都到这时候了，这小纨绔竟然还这么能装。将死之人，让他多装装又如何？诗唱理想，词写愁绪。论写理想的诗，最牛的还得是诗仙李白了。写愁绪的词，确实的好能。小公爷，你要让的时间到了，快快入席吧。徐不年，你再敢说半句废话，本宫先斩你，然后自杀以谢天下。别，我又没闲着，我在想事情呢。这么激动干嘛？我上场还不行吗？这就写完了？开什么玩笑！一首好的诗词，谁不是经过千雕细琢出来的？他抬笔就来。我竟然对这么个玩意心生期待。看来徐小公爷果真是才高八斗，大前文坛，果真苍龙卧虎，老朽佩服。这孽障就是这般顽劣，让范老先生见笑了。吴行，年轻人自然该有青年人的傲气嘛。范老先生不必反话正说，比赛尚未结束，谁又知道结局如何呢？娘娘说的是，那便拭目以待吧。呵呵，这蠢货还真是丢人现眼啊！如此一来，除掉他们父子便简单的多了。现在不是我们要杀他，而是民意要杀他。与此同时的城墙上，萧兰儿已经绝望地闭上了双眼。徐不年，你干什么？怎么交卷这么快？兄弟，你这搞的我们也有点看不懂啊。我写完了不下来，在那待着干嘛？时间到，参与比试人员全部起身离席，开始胡明评卷。徐大世子才华横溢，我等甘拜下风，佩服佩服。想学吗？我教你呀。呵，还真是巧舌如簧之辈，谁是垃圾？等下就知道了。到那时，希望徐大使还笑得出来。好的，等下本少爷一定笑给你看。七兄，本少爷对你可是真心实意的，你要好好的考虑考虑。跟着本少爷混，真的比那什么范茂混强的太多了。什么算术、几何、机关机械、地理地图、金属制造等等，我都可以教你。不需要。评卷完成，最佳诗词已评选出来。经过评选，最终在数十份考卷中脱颖而出的诗是这首《大鹏赋》。孔明真虽然已经年过花甲，但念这首诗时却声若洪钟。众人听完，皆不由满心震撼。开篇就豪情满怀，直冲青云之志，让人热血沸腾。而此时的元康帝下意识地攥起拳头，眼底透着深深的失落。但真是一首好诗啊，写出年轻人的傲气轻狂、霸气宏图。可惜了，如今的大前的读书人，在那些老顽固的影响下，已经老气横秋，暮气沉沉。谁还能写出这种充满活力的诗句？至于徐不年这小混蛋，那更不可能了。才上去那点时间，这恐怕是出自东隅那位少年天才秦文简之手吧。输了吗？输在这样的神作之手，大前文坛，输得不冤。这是谁写的啊？不好意思，献丑了。这首诗是本少爷写的。上场就交卷，你写的？哈哈哈，你还真敢认啊！笑死我了！大前文人都这么可笑的吗？这肯定是我们秦师兄写的。好了，是谁写的？咱们暂时先卖个关子吧，先欣赏完这首词，再一起撕开胡明，给大家解惑，可好？我手中的这首词也是一首传世佳作，词牌名声声漫。听完范茂念完这首词，全场再一次陷入了沉寂。这首词字字句句徘徊低迷，婉转凄楚，仿佛听到一个伤心之极的人正在低声倾诉。原来这才是愁啊！呵呵，说不定这词也是才高八斗的徐小公爷写的呢。喂，范老头，你把胡明撕开，看看是不是本少爷我写的。也罢，那便撕开胡明吧。不过此事应由陛下亲启。好你个范老贼，你是要杀人诛心啊？好，那这胡明就由朕亲自撕开。全场瞬间安静下来，所有人的目光齐齐落在了元康帝的身上。大鹏赋写尽了年轻人的朝气和志气，真的正义。撕开胡明，无论创作者是谁，朕皆有重赏。竟然真是那孽障，如此朝气蓬勃，志向千里的诗词，竟然真出自这家伙之手。也对，那小孽障就是个天不怕地不怕的主。论朝气蓬勃，谁能比得过他？好得很，好得很啊！朕宣布，大鹏赋的创作者是大前徐不年。大前徐不年4个字宛若惊雷一般，在场中来回回荡，所有人呆在当场。陛下，你会不会是？怎么了，范老先生？喂，没什么。这怎么可能？老秦，这不是真的吧？这流氓竟然没有说谎，大鹏赋这支高千里的诗，竟然真的出自他的手，真的假的？竟然真的是他！那明月楼那首美人诗，肯定也是出自他之手，而不是有人写给他的。但这怎么可能？他站在书桌前多久？恐怕连盏茶功夫都没有吧？这么短的时间，他竟然能写出如此千古神作，还不错，没让本宫失望。哈哈，谁说老子是徐泼皮的？徐泼皮能有个这样厉害至极的儿子吗？瞧你们一个个的，这都什么表情啊？喂，
回神了，本少爷早给你们说过了，那就是本少爷写的，都还不信，现在脸肿了吧？东隅的那水脸，说的就是你，看过来，本少爷笑给你看了，怎么样？惊不惊喜？意不意外？范老先生，看来东隅子弟还得加油呀，可不能让我大钱子弟甩得太远了。陛下说的是，东隅子弟定会奋起直追，现在还请陛下撕开词的胡名吧。不用那么麻烦了，也是我写的。又是你写的，你不仅能知当存高远，还能哀怨诉愁常悲，你是真把自己当神仙了是吧？徐小公爷倒是很有自信嘛，但这一诗一词乃是两种写法，诗写的豪放张扬，词填的婉约唯美。小公爷是想说，这两种写法你都能写吗？这算什么？本少爷会的可多了，像什么浪漫主义诗、边塞诗、山水田园诗等等，就没有我不会的。听到这话，众人都愣住了。诗词流派何其难也，任何一个读书人能将某个流派研究透彻，那就是厉害到天边，能流传千古的人了。而徐不年却说他全部都会。混账！大鹏父够你嘚瑟的了，你还抢什么生生啊？那种婉约凄楚的意境，是你一个败家子能写出来的。只要词不是徐不年写的，那就是平局，我们就还有反败为胜的机会。这小子就喜欢胡闹，范老先生莫要和他计较。徐不年，不可胡闹，还不快给范先生赔礼！陛下，这里没法赔啊，小臣只是实话实说。看，年轻人学问意图要脚踏实地，莫要好高骛远啊！陛下，请揭胡名吧，老朽也很想知道，这究竟是不是徐小公爷的杰作？既然范老先生如此期待，不如这次就由范老先生来揭开吧。那老朽就依陛下所言，来揭开这词的胡名吧。全场突然安静了下来，所有人的目光齐齐盯着范茂。怎么了，范老先生是何人所作？徐不年。完了，这下全完了。现场顿时喧嚣起来，一片哀嚎。这怎么可能？为什么是他？老天，你不开眼啊！如此纨绔赢得了比试，要天下儒生情何以堪啊！早就给你们说过了，诗词一道，我徐不年敢认第二，天下就没人敢认第一，你们还不信？现在脸肿了吧？听到这话，众人顿时怒火中烧，死死地盯着徐不年，恨不得将他给生吞活剥了。别气馁，看来这些年大钱将他藏得挺深，但和你比，他还不配。他不配，能写出这种流传千古诗词的人，岂会是池中之物？就问在座的各位服不服？说我徐骁的儿子是纨绔，你们这些读书人加在一起，还不是被他一个人吊打？还有没有不服的？站出来，我们父子教他做人。呸！老子都如此，难怪儿子是这般德行，果然是上梁不正下梁歪。你们父子俩都给朕闭嘴！范老先生别介意，这对父子就是这样，都怪朕给骄纵惯了。此次比试，大钱子弟也只是侥幸赢了而已。相信东隅子弟在先生的教育下，下一次必定能赢回来。什么叫下一次赢回来？我不就是讽刺了你几句吗？你是皇帝，能不能心胸广一点？有必要逮着我在伤口上抹盐插刀？多谢陛下，我东隅子弟必定会铭记今日的。今日若不找回场子，回去定会遭到东隅文坛的口诛笔伐。可如今大局已定，现下又该如何是好呢？好，朕期待下一次东隅子弟和大钱子弟的交锋。徐不年，你做得很好，朕说了要重赏，说吧，你想要什么赏赐？只要你说，朕都给你。我想你们以后都别烦我了，让我踏实做个败家子。我要这么说，估计皇帝会当场变身狂战士吧？算了，这事还是从长计议吧。陛下，小臣和兄弟们都只是打手而已，真正谋划此事的其实是太子殿下。小臣之所以能这么快写下诗词，是因为太子殿下之前就有押过题，将东隅使团可能要考的题目都猜了一遍。原来幕后是太子殿下，我就说嘛，这个败家子怎么可能有这样的能耐？太子殿下才华横溢，贤明在外，的确有能力筹谋这件事。平天下者徐骁，兴天下者徐不年。看来那牛鼻子老道没有忽悠朕啊！徐家父子真乃朕之良臣也，也不枉我这些年事事都偏袒着他们。好，太子做得很好，你们也做得很好，都有赏。谢父皇，儿臣只是提示而已，作诗填词却是徐不年自己，儿臣也不敢居功。既然如今胜负已定，范老先生和东隅使团可否入城啊？自然是要入城的，不过老朽尚有一题，不知殿下可解？好你个范老贼，你还要不要脸了？小辈输了，你想亲自下场吗？范先生，你这是何意？你作为文坛大儒，天下儒生之楷模，亲自下场欺负一个小辈，是不是有些不合适？哎，孔祭酒这话严重了，这怎么能说是欺负呢？刚见识过徐小公爷在诗词一道的造诣，让老朽对大钱子弟充满好奇。老朽自认才华倒是有一些的，那便设下疑问，算是问心，看看大钱子弟的心性如何，哪怕有缺，
老朽也能指点一二。陛下，您认为呢？这老贼话说的还真是滴水不漏，能得到文坛大儒的指教，怕是天下读书人的夙愿吧？我要是拒绝，恐怕整个文坛都要抨击朕，骂朕昏庸无道了吧？自然没问题，我大前子弟能得到范老先生的指点，那是他们的荣幸。那老朽便出题了。老朽的问题很简单，尔等因何读书？听到这话，所有大前儒生都陷入了思考。这个问题看似简单，但真正要答好，却没有那么容易了。你是叫魏子征吧？告诉老朽，你的答案是什么？回老先生，在下10年寒窗，只为金榜题名。10年寒窗无人问，一举成名天下知。志气是有，但功利心太强，太过急功近利，反而会让你失去本心。年轻人还需沉心静气，步步为营才是正道。听到这话，很多人都暗暗点头，一副受教了的样子。学生明白了，多谢老先生指点，今后必定脚踏实地的读书，不再走捷径。如此甚好。范茂又问了7、8个学子，皆是一一给他们说教了一番，而且听着都十分的有道理。元康帝和皇后的脸色早已变得难看至极，城墙上的萧兰也紧咬薄唇，美眸中充满了怒火。这时，一众大前文坛大儒突然醒悟了过来。这个问题很简单，但问题就出在简单上，只要有人作答，就会被范茂评判一番，除非有一个答案让范茂都直接闭嘴，不敢妄论。如果没有人能让范茂闭嘴，届时传出去，便是大前文坛大儒联合起来，学识都比不过他范茂了，那整个大前文坛脸可就丢大了。徐小公爷，你呢？你因何读书？所有人的目光齐刷刷地落在徐不年的身上，元康帝和皇后的眼底终于有了一丝希望。你可要加油啊！想在我这里刷优越感，萧老头儿，你以为你的问题很牛吗？你知不知道，小爷我一直在等着你呢？问吗？如果你想知道我的答案，那范老先生就得先回答我，你又因何而读书？看，小狐狸想反将老夫，你还太嫩了。老夫就让你知道什么叫不可一世的答案。老朽的答案只有4个字：老朽读书乃是为了教化天下。全场瞬间寂静。范茂这话一出，那天下为公的磅礴气势顿时扑面而来，一道伟岸可敬的高大身影便在众人的脑海中屹立起来。而孔明真、大前文坛的那些大儒气得脸都青了，恨不得啐范茂一脸。真不愧是文坛大儒，这答案霸气。呸！老匹夫，臭不要脸！范老贼，你的脸皮简直比朕的京都城墙还厚啊！教化天下嘛，果然足够大气上档次。但是我呸！范老头，你还真会往自己脸上贴金啊！教化天下，你也好意思用这4个字？教化天下的前提是有教无类，你做到了吗？据我所知，你门下走狗不是勋贵子弟，就是名门之后，最差的也是来自豪商巨贾之家。你的门下连半个百姓出身的弟子都没有，而整个9州天下最多的就是百姓，没有半个百姓做弟子，你也配说教化天下？这反击的好啊，反击得秒啊！就这一通反击，范茂的教化天下就是个大笑话。有教无类，哈哈，好一个有教无类！这小家伙的见解总是那么的别出心裁。有了徐不年的这波反击，就算他的答案镇不住场面，大前也于明面上不败了。难道连范老先生亲自出马也镇不住这家伙吗？此时的宇文护脸上瞬间出现了杀意。数字，你，先别急着生气，先听听我的答案。你的答案是4个字，而我的答案稍微多一点，是4句，请你睁大眼睛听好了。吾辈读书之人，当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这就是我的答案，这就是天下每一个读书人的使命。顷刻间，场中无数人心神俱震，只觉得前路豁然开朗。为何而读书？为天地树立起生生之心。为何而读书？为天下百姓指出一条能走的大道。为何而读书？为了继承圣人流传下来的学问。为何而读书？为了天下后世开辟永久太平的基业。与之一比，教化天下，何其谬也！而原本怒不可遏的范茂，此时脸上却充满震撼和错愕。原来真正渺小的是我啊！好一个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，此当为天下读书之人共同的目标。范老先生，对于这个答案，你可服？大前文坛果然卧虎藏龙，范茂佩服。听君一席话，胜读10年书。徐小公爷大才，今日我范茂输得心服口服，多谢小公爷指点赐教。听到这里，全场一片惊愕，也随即跟着范茂一样拜向徐不年。秦文简攥紧拳头，视线有些朦胧起来。他对徐不年不服，但是他服徐不年的答案。陛下，这怎么？你还会不好意思吗？你今日的答案必将会传遍整个9州天下，成为天下儒生的指路明灯。天下儒生拜你一拜，你受得起？哈哈，既然范老先生也服了，老张、老钱，那咱们之间是不是也该算账了？给我滚过来叫爷爷！徐不年，你别逼人太甚。怎么的？
本少爷的话不好使是吧？陛下，他俩准备抗旨，你说该怎么办？小臣记得陛下当日离开的时候还说了一句话来着。两位爱卿，使朕准备抗旨。爷爷，我错了。好的，爷爷知道了。乖孙知错就好，知错就改，那就还是好孙子。起来吧，这次爷爷我就不和你们计较了。再有下次，可就不是跪一下就能过去的。小混账，你别得意，等相爷从北地回来，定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问范老先生，现在比试也比试完了，可否进城了？那是自然。徐小公爷3战全胜，我们若是再拖着不进城，岂不太过矫情了？嘿嘿，范老先生大气。陛下，小臣已经完成任务，接下来东御使团的接待问题由朝廷接手吧。也好，那就按徐不年说的办。接下来东御使团的接待工作由鸿胪寺全权负责。兄弟，你今天太给咱们武将子弟长脸了。走，明月楼高起，我请客。马上就是1年1度的花魁大赛了，有你那一手美人诗，江姑娘应该能名列前茅了。要是再来2首，今年的魁首肯定是她了。何不如趁此机会？Nice， 那还等什么？还不快走！喂，我可是太子，青楼这种地方我怎么能去？这小子立了这么大一个功，让他什么好？要不然让他和公主早日完婚。陛下，臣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。孔爱卿，有什么话就直说吧。陛下，徐小公爷才华横溢，就是这性子太野了一些，不如将他送来国子监，老臣几人亲自调教上一番如何？滚！你们这几个老家伙想什么朕会不知道？想都别想，他是朕的，朕和皇后会亲自教育，你们谁都别想插手，让你们调教。朕好不容易才等来了这样一个鬼才，给你们调教成老古董吗？祭酒大人，这事你就别和陛下争了。而且这小子也不安分，真去国子监，国子监会被他搅翻天不可。就你们还教他能轻松解出赤兔铜龙，能解9宫格、16宫格、32宫格的超级天才，你们谁教得起？陛下三思啊！陛下将徐不年留在身边亲自教育，这自然是好事，但也是坏事。如此娇宠，结果无非2种极端，要么最强，要么最弱。最强可能就是另一个赵思。老家伙还真什么都敢说啊！看丞相回来怎么收拾你。孔明真的意思很简单，徐不年得到皇帝的娇宠，他这无法无天的性格极有可能做出无法无天的事。要是和赵思一样结党营私，企图架空皇帝，加上徐骁这个大将军手中几10万兵马，那事情可就严重了。其实孔明真没什么坏心思，能有徐不年这样的学生，那可是脸上倍有面子的事。陛下需要一头猛虎披荆斩棘，大前文坛也需要一头猛虎横冲直撞，打破旧有观念，打破圣贤文章的桎梏。如果徐小公爷进入国子监，到时候定会孕育出无数头小猛虎。陛下是觉得一头猛虎厉害，还是群虎争雄璀璨呢？如今整个大前的官员系统，从朝中大臣到各郡县的主官，都自认是赵思的门生，赵思一人便代表了整个大前文坛。要是将徐不年丢进去，如果不是被大浪卷死，就是卷死大浪，到时大前文坛活过了，一个赵思又有何惧？说的倒是有些道理。徐骁，你怎么看？想要我徐骁的儿子进国子监，下辈子吧，此事没得谈。徐婆皮，你别太过分了，老夫不就是之前骂过你几句吗？你这天下兵马大元帅就这点度量，徐不年进国子监对天下儒生有天大的好处，你要为江山社稷。滚！少给老子戴高帽子！我老徐就是只有这点度量，天下社稷。我徐骁手握100万雄兵镇守天下的时候，你还躲在被窝里尿床呢？我不答应，我儿子就不会答应，你们死心吧！你，陛下，孔爱卿，朕已经答应了。但能不能让徐不年答应，那得你们自己想办法。要是让朕下旨让他去国子监，他会有抵触情绪，效果反而不美。朕就在皇宫等你们的消息吧，你们自己斗去吧。谁让你们当初那么贬低徐不年的？想要获得人家的原谅，不付出点代价怎么行？徐骁，处理完成这边的事情，记得去军营领取100军棍。没个大将军的样子，本宫会派孙雕4亲自执行。大意了，忘记皇后也在场了。祭酒大人，我们真要放弃吗？谁放弃了？徐婆皮，我们肯定是说服不了的，只能从徐不年身上入手了。都给我打听打听，这小家伙喜欢什么，不惜一切代价将他挖进国子监。如此大才，不知会被多少人给盯上。我们一定要不惜一切代价将他拿下。祭酒大人，本官记得您的孙女今年已28年华，尚未婚配。看我嘴型！滚！今日这种场合，孔明真和皇帝竟公然谈论这种话题，
这说明什么？说明皇帝对赵丞相的不满已经到了难以忍受的地步了。如今有徐步年这柄剑在手，他一旦入国子监这个皇家书院，真带动了改学风潮，极有可能会威胁到这些年赵丞相的精严。这里发生的事情得尽快上奏丞相。金玉看来，这个徐步年不除，确实是后患无穷啊。如果只是徐步年，对付起来不难，但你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？徐步年纨绔了10几年，他这一身学问，谁教的？对呀，徐步年这一身本事，显然连皇帝都不知道。这些年，我们一直在监控定国公府，从未发现徐步年与什么文坛大儒接触过。那他这一身学问是怎么来的？稷下学宫。如果真是稷下学宫，那事情就严重了，这些事得尽快呈报上去。另外，我们得尽快想办法补救，否则徐步年没死，我们就先死了。太子赈灾就是我们的机会。那就让赈灾成为灾难吧。赵少，我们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当然是想办法弄死他。东夷使团今天输得这么惨，应该不会好受吧？赵少，你的意思是找秦文简？秦文简一介书生，找他何用？今日可不止我们对徐步年恨之入骨，那个东夷皇子应该会很乐意和我们合作的。京都一栋环境清幽的小楼里，殿下，城外的比试有消息了，他们成功了。那个，他们失败了。废物都是废物，坏本王大事，张安世和秦德海都该死。老八虽然是太子，但有赵四的特意打压。这些年他在朝中3省6部几乎没有什么实权，现在倒好，一战将他声望名望全部打上去了。外公这些年的努力全都白费了。殿下，此事也不能全怪张安世和秦德海，是徐步年，他隐藏得太深了。他以前的败家子纨绔形象全都是装出来的，而他真正的学问，连范懋都甘拜下风。是我们轻敌了，现在木已成舟，接下来我们该如何应对？徐步年真是没有想到啊，这么久的谋划，连外公都配合计划离开了京都，没想到最后竟然败在了一个本王最瞧不起的败家子手中。现在不仅徐骁的兵权没有消掉，反倒让他更受父皇的器重，连同太子都跟着得到了天大的好处。这一仗我们还真是输大了。告诉户部那边，明日早朝务必将赈灾的差事给本王抢过来。萧元朗吃了徐步年这一波福利，若是再让他赈灾取得成功，恐怕那些原本举棋不定和中立的大臣都会倒向他那边。相爷让殿下折服，不要轻易出手，这样做恐怕会暴露殿下的夺嫡之心嘛。本王的夺嫡之心，你以为父皇不知道？现在管不了那么多了，要暴露就暴露吧，本王就不信了。本王占据天时地利人和，还对付不了一个萧元朗。是，属下这就传信给户部。徐步年，接下来就让本王来会会你。赵思，你真以为大前文坛离了你就不行了？你真以为假装跑去北狄出使一下，朕就得求着你回来了？哈哈，现在傻眼了吧？朕看你接下来怎么收场。陛下，你真打算将徐步年放到国子监？朕开始也不想将他放过去，但不得不承认，孔明真这老东西说服了朕。孔明真说的对，徐步年是有点本事，但还太稚嫩了。朕现在就想要用他大刀阔斧的改革，肯定会出大事的。如果他去了国子监，分化了文坛，将如今以赵四为尊的文坛分化成几脉几派，那也算是帮了朕的大忙了。你就不怕他被浪给冲死吗？你别以为本宫不知道你想干嘛。贵为天子，用一个孩子来吸引火力，你也好意思？朕这么做也是逼那些隐藏的敌人现身嘛。放心，朕会保护好他的，不会让他出事的。而且你不会看不出来吧？这小子根本没有什么野心，你不逼紧一点，他立马现原形，继续做他的败家子。罢了，张安世和秦德海，陛下为何今日不趁机除掉他们？怎么是除掉？难道朕不该重赏他们吗？重赏是该赏，毕竟徐步年是他们拼死举荐的。要想徐步年能够快速成长起来，这磨刀石可不能少了。陛下，出事了！你不是去监督徐骁的杖刑吗？又怎么了？是徐步年还是徐骁惹事了？城外流民暴乱，抢劫了南城粮仓，和巡防营发生了冲突，死了好几十人。定国公让老奴给娘娘说一声，100军棍先欠着，他先处理流民暴乱的问题。看来这些人不将徐骁整下来，是誓不罢休啊！暴乱、煽动叛乱的导火索是什么？已经查明了，南城县县令贪墨赈灾2款万余两，用糟糠熬粥，引起流民不满而引发的暴乱。在徐将军赶到的时候，南城县县令认罪自尽，这是认罪书。不用看了，朕如果没记错的话，南城县县令张怀曾经在徐骁的手底下任左参事行军书记吧，和徐骁的关系一直很好。
看来军权尽握在徐骁之手，让这些人睡觉都不踏实。为了陷害他，还真是无所不用其极。恐怕明日早朝弹劾徐骁的奏章就会上来了。也罢，那就让徐骁休息下吧，也该给年轻人机会历练历练了。明日早朝，朕就让太子和徐不年赈灾去。朕倒是要看看徐不年和萧元朗说的话究竟是不是吹牛。徐不年和太子呢？回来没？太子和徐小公爷还有那群武将家的子弟去明月楼喝酒去了。什么？看来他们皮痒了。孙雕四，去把人带回来，全部给本宫带去宗正寺。老爹，你怎么也挨打了？是陛下下令打的你吗？不是，是皇后和陛下都下旨了。孙刀四这个老杂毛打的是真狠啊！同时得罪陛下和娘娘，果然姜还是老的辣。你干啥了？还能为啥？没注意娘娘在场，本性暴露了呗。加上流民暴乱，陛下说我守卫不力，加了50军棍，要我几只在家禁足1个月。孙刀四，您老什么时候来的？将军说老杂毛的时候。徐小公爷，陛下有旨，徐不年小孽障给朕听好了，敢带坏朕的太子，此乃大罪。朕念你刚和东夷一战中略有微功，功过相抵，不讲不罚。明日起，你给朕滚去南城任县令，要治理不好南城县，朕摘了你的脑袋。不去，我屁股都肿成这样了，还要我带伤工作？还有没有点良心了？我需要休养，至少3个月，不，至少休养3年的时间才能康复。陛下说，孽障既然答应要帮太子赈灾，自然得战斗在第一线，接任南城县令，有利于你的赈灾工作。你若安抚不了流民，让流民继续叛乱，就是徐骁守护不力，到时候可就不是打几板子那么简单了。朕会拿徐骁下狱治罪，你看着办。喂，你是皇帝哎，你能不能讲点道理？堂堂皇帝威胁我一个败家子，还要不要脸了？陛下说朕要脸，所以朕从来不讲理。这个臭不要脸的，在小爷这耍无赖，回去告诉陛下，想要我去赈灾，想都别想，小爷亲自组织流民造反去。听到这话，孙雕四笑呵呵地走上前来。你想干嘛？这是南疆进贡的金蚕药，止血化瘀，止疼消肿，效果非常好。涂抹过后，3天后小公爷便可以生龙活虎了。陛下说，小公爷想要做什么，可以放开手脚去做，想怎么做都行，最多就是皇后娘娘多请你进宫喝茶而已。而且以后舒兰殿的茶不止1种，娘娘还特意为了小公爷准备了好几种茶。徐将军，徐小公爷，陛下的话已转达，咱家就先告退了。人家拿你儿子在前面也明枪暗箭，你还偷着笑，有你这么当爹的吗？青莲，扶本少爷回房间上药，这日子没法过了。与此同时的公主府里，公主殿下，宫里有消息了，陛下任命徐小公爷为南城县县令，要他去赈济流民。做县令，他懂个鬼的做官赈灾。那公主，你之前不是说徐小公爷对战东夷使团必输无疑，结果徐小公爷还不是赢了？你是哪边的？臭丫头，你是欠收拾了吧？嘿嘿，奴婢只是实话实说嘛。徐小公爷确实才华横溢，很厉害的。就算真才华横溢又如何？偏心不端，再有才华，本宫也瞧不上他。欠，告诉管家准备点粮食，咱们明天也去赈灾去。明月楼里，江雨竹那张精致的脸上充满笑意和玩味，在她面前的正是一身黑衣的秦文简。江雨竹是东隅的嫡子，也是秦文简的闺蜜。这么说，就因为那家伙捏了你一下，你才一怒之下摆下擂台和他决斗？你还好意思说？还不是你的消息不准确？我也没想到啊，这家伙藏得太深了。如果不是被张安世和赵高陷害的话，他恐怕也不会暴露。既然现在暴露了，那不如我趁机试试他的深浅。看来金蚕药的效果是真好啊，这才过了1天就能做着了。你这笑的比哭还难看，是赈灾的是被截胡了吗？既然有人不想让你出风头，那就让给他们呗，多大点事。会死很多人，我看过奏报，也让人查过，短短半个月的时间，流民就引起了4次骚乱，死了300多人了。昨日徐国公派兵镇压，又抓了2000多人。如今城外的流民很愤怒，随便一把火，恐怕都会引起大的动乱。而且父皇的忍耐是有限度的，堂堂经济重地，他不会容忍流民一而再再而三的被人利用。如今徐国公被解职了，要是再发生动乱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不错，是个合格的太子，体忧国忧民嘛。既然这样，那你抢回来就是了。抢回来？父皇已经下旨，让户部和你这个南城县县令配合3个一起赈灾，我怎么抢？明抢呗，反正我是败家子，我怕谁？你想干嘛？我跟你说，我不是为了功劳，我真是想要让那些流民活下来，你可别乱来。乱来？瞧你这话说的，我是败家子，我不乱来，那还是我吗？少废话，看着就是了。
我觉得你在南山的别院应该修缮了。还有，这去南山的路太烂了，得修路，名字我都想好了，就叫星光大道。徐不年，你到底想要干嘛？说清楚。青莲，带上100府兵，把整个京都的包子都给买回来。半个时辰后，徐不年和萧元朗来到了南城，两人站在城墙上，便看到了城外黑压压的一片，全是流民，足有上万人。这些流民都衣衫褴褛，面黄肌瘦，加上昨晚下过雨，他们身上都湿漉漉的。大人还好，小孩和老人都冻得瑟瑟发抖。萧元朗，我不是让你找兵部支用500顶军用帐篷吗？帐篷呢？我已经让人去和兵部打过招呼了，兵部也同意借出了，没想到到现在都还没送过来。萧元朗脸色铁青，他明白自己被摆了一道。兵部侍郎是萧元轩的人，这500顶帐篷恐怕等下就会被拉过来，给萧元轩收买人心了。太子殿下，徐小公爷，你们来了。徐不年回头看去，便看到一身华贵衣袍的萧元轩走了过来，而他的身边跟着的正是公主萧兰和江雨竹。他们怎么会在这？萧元朗、徐不年，我不仅抢了你们赈灾的任务，还抢了这2个女人给你们送的粮食，你们能奈我何？喂，萧元轩是本少爷的兄弟，你们俩是本少爷看上的女人，和他走这么近干嘛？容易让人误会的。胡说什么呢你？这是我皇兄。皇兄又如何？本少爷是个老破空不行吗？你们来这里干嘛？不乖乖在家里待着，这样抛头露面是不是欠收拾啊？哼，本宫做事需要你来管。嘿，你这女人，看来当天在公主府是我下手太轻了是吧？徐小公爷，兰儿和江姑娘来此是支援本王赈灾的。萧元轩笑着看向徐不年，话中带着浓浓的戏弄。兰儿和江姑娘经过不让徐梅，为灾民送来了近100担粮食，缓解了户部的粮食危机，这是利国利民的大好事。等赈灾过后，本王会奏报陛下嘉奖他们的。闻言，萧兰儿和江雨竹俏脸都微微沉了下来。他们的确是送来粮食，但粮食绝对不是给萧元轩的，只是被萧元轩截胡了。而以他们的身份，却不好解释什么，只能跟着萧元轩上城楼，看着他向太子和徐不年炫耀。那的确是好事，如此一来，这些流民就能多吃几顿饱饭了。这个蠢货，要不是有这么多人在，我这飞毛腿非得踹你一脚。萧兰儿是你亲姐，你亲姐给他萧元轩送粮食，你觉得这是好事？这要是传回去，那些文官肯定会借题发挥，到时候说你无德，连你德才兼备的亲姐都选择支持他萧元轩，你哭都没地方哭好吧？别，萧元轩，你可千万别乱报，报了会出大事的。这2个女人是来找我的，但绝对不是来赈灾的，她们是来报私仇的。她们赈个屁的灾！她们俩是知道我会协同太子赈灾，故意来这边施粥恶心我的。就她们2个这身材这脸蛋，往城门前这么一站，恐怕整个城外的流民都没有一个人听我的话。不信你问他们。果然恶人还得恶人磨啊！这个头疼的局面竟然被他3言2语就给破了，是这么回事吗？谁说的？皇兄，臣妹就是来支持你赈灾的。疼，我恶心他，他配吗？见到他我自己先恶心上了。言不由衷，太言不由衷了。迷恋我就迷恋我呗，少爷我才高8斗俊美无双，迷恋我不是什么丢脸的事情。滚！江大美女，别说你也是来赈灾的。我的确是来赈灾的，但是小公爷说的也没错，我的确也是来捣乱的。不过既然如今主导赈灾的是信王殿下，那我送来捣乱的粮食，全当是支援朝廷赈灾了。还好这2个女人不算太笨。萧元轩，现在你知道什么叫最毒女人心了吧？幸亏你向陛下请旨赈灾了，不然倒霉的就是我了。所以我决定，他们的粮食你不用还给他们了，全当他们支援赈灾了。我说过要还的吗？你这是在提醒我把粮食还给他们吗？那个既然是误会，那自然得还，但粮食已经入库，就是救济粮，这样如何？等赈灾结束，本王将粮食折算成银子。三皇兄，还还什么还啊？如今还是赈灾要紧。也是，那就等赈灾完成，本王再补偿你们。对了，徐小公爷既然做了南城县县令，接下来的赈灾工作还需要徐小公爷全力配合。那是自然，放心，赈灾这种事我一定全力协助。呵，净耍些小聪明，再聪明又能如何？如今圣旨已下，你还能从我的手中将赈灾任务夺过去不成？好好当个观众，看看本王是如何收拢民心的吧。好，那就有劳了。所有人听着，这位是负责赈灾的信王殿下，信王殿下有话要和你们说，都给我认真听殿下的训示。参见信王殿下。城墙下流民的声音有气无力说道，零零散散的跪了下来。萧元朗心地善良，见不得这场面，他脚步刚动，徐不年却抬手拦住了。诸位请起来吧，诸位家乡遭遇水灾，迫不得已被请离乡，流离失所，本王深感同情。但本王想要告诉诸位的是，天灾虽然无情，但朝廷却不会放弃任何一个子民。陛下已经下旨，由本王负责安抚赈济大家，所以本王再次保证，从今日起，1日1次的施粥将会变成1日3次，你们的1日3餐，本王承包了，而且全都是稠粥。自今日起，本王会和你们一起同舟共济，共度难关。听到这话，城外的流民顿时激动起来。多谢信王殿下，殿下千岁。哟，这萧元轩思想还挺超前嘛，都懂得顾托了。你还笑？有什么好笑的？他这是在收买人心，真让他成功赈灾了，不仅是流民，甚至京都的百姓都会倾向他。那就让他赈不成灾呗。
徐不年，你可别乱来，不要以牺牲这些无辜的命为代价，否则怎样？一咬我啊！来，咬这里。徐不年，我没心思和你开玩笑，你的名声已经臭大街了，再怎么样都没关系。但萧元朗是太子，他的声誉不能受到影响。不好意思，他这一次恐怕得被口诛笔伐了。怎么样？你现在要是怕，我可以收手。你能让这些流民都活着？如果能，那就做，我不在意，连青楼我都去了，还能有多少好名声？对吗？这才是我兄弟，放心，我不会害你。疼，可恶的家伙，我倒是要看看你到底还能怎么反击。萧元朗不在意，但本宫在意，你敢害他，看本宫怎么收拾你。而这时，萧元轩听着城墙下震耳欲聋的声音，脸上满是得意之色。大家都起来吧，刚才本王说的全部都会落到实处，让大家活着挺过危机。此外，由于前任知县贪墨赈灾钱粮，一次性伏法，为配合朝廷赈灾，朝廷重新委派了新任知县。新任知县是定国府的小公爷徐不年。徐小公爷既然也在，不如也说上两句，鼓舞流民士气，如何？听到这话，萧老二俏脸微沉，江玉竹美眸也微微的眯了起来。对，徐不年，你也说说你的想法。你当初不是说能帮我治理好流民吗？我算是知道这些年你萧元朗为什么顺风顺水，活得那么滋润了。你丫的也太老好人了，赵四那家伙估计都懒得设计你。萧元轩是你的敌人了，你的敌人现在众目睽睽之下要羞辱你兄弟，你还帮着他赶着往前送。也罢，既然你想整我，那我就顺水推舟和你玩一玩。行，那就说两句吧。虽然我真不想当这什么鸟县令就是了。徐不年刚想开口，流民中忽然先爆发了一道怒吼声：“是徐败家子儿，滚回去！我们不需要他做县令。”这话刚落音，就有着相同的怒吼声在流民中传荡开来。一时间，无数流民面面相觑，不知如何是好。诸位，他就是徐骁的儿子徐不年。这几日我们无数亲人就是死在他爹的手中，而且他还是京都出了门的纨绔败家子，不恶不作，恶名昭彰。他要是做了县令，那将会是我们的噩梦。几个人左一句右一句，听到这些话，流民们顿时群情激愤，满脸的怒火，恨不得要吃了徐不年一般。看着这一幕，萧元轩嘴角不由轻微的扬了扬。这个局面，我看你能怎么办？小爷都还没说话，节奏就先被你们给带偏了。这古代的拖还挺专业，都给小爷闭嘴！谁敢再嚷嚷，后果自负！这一声怒吼，喧嚣的流民渐渐安静了下来，但依旧的满脸怒火。果真是个蠢蛋，还敢火上浇油！再给你添一把火，看你咋办！都给小爷我听好了，小爷我是陛下亲封的南城县县令，能废我的只有当今陛下。你们以为在这里水嗓门大，谁的道理就大吗？都给我听好了，在这里法理第一，我徐不年第二。法理能容你们一而再再而三的胡闹，那是陛下仁慈没有追究，但小爷我可不一样，小爷是京都第一败家子徐不年，我可没有那么仁慈。你们想闹想乱，你们尽管试试。听到这一番话，所有流民更加的愤怒了，而徐不年没有理会，继续拔高了声音。看你们好像很愤怒，那少爷我就给你们一句警告，都给小爷我憋回去！你们还有脸指责我爹，说什么无数亲人死在了徐骁的手中？本少爷告诉你们，如果不是有徐骁护着，就你们这些人早就被以谋反罪杀干净了。如今徐骁被解职在家了，我向你们保证，你们造反绝对不会再受到任何的阻拦，也不会再受到任何镇压，因为这次你们再敢引起骚乱，我敢保证，你们绝对看不到你明天的太阳了。怎么样，想试试吗？徐不年的话刚说完，在萧元朗的命令下，城墙上的守军立马利箭上弦。看到这一幕，城墙下的人都吓得后退了好几步，而萧元轩顾得脱也下意识地缩了缩脖子。这个混蛋到底想要干什么？萧元朗如果手一滑，会引发什么样的后果？那可不是口诛笔伐那么简单了。绕这么一个大圈子，究竟想干什么？威慑，这明显是在玩火啊！这个败家子竟然这么疯狂，要是流民都被你杀了，我这个负责赈灾的人岂不是更罪加一等？不行，不能再瞒了，这败家子太不可控了。徐不年，你放肆！流民受灾被警离乡，朝廷没有及时做出赈灾措施，流民有点意见再正常不过。你想干什么？你想要杀了他们吗？本王才是主要的赈灾人，什么时候轮到你指手画脚了？信王殿下，你要给我们做主啊！几个脱当即便配合萧元轩，哭求萧元轩惩戒徐不年。见此情况，流民们也纷纷开始附和，城墙下顿时哭声一片。大家放心，本王绝对不会任由他胡作非为的。此后，大家可以代本王监督他。只要徐不年这个南城县的县令在赈灾上有半点懈怠，你们可写办明书呈递本王，本王定会上报陛下，给你们做主。只要你们遵纪守法，谁敢祸害你们，本王定斩不饶。闻言，城墙下的流民就仿佛遇到了救命稻草一般，听着这震耳欲聋的谢恩声，萧老二的脸色更加的难看了。混蛋，这就是你的处置方式？你是萧元轩的内应吧？故意帮他凝聚声望的。萧元朗看着这一幕，也是后知后觉察觉到了事情不对劲，但他依旧没有发问，心头告诉自己要相信徐不年，而徐不年的嘴角却微微扬了起来。萧元轩啊，萧元轩，你上当了呀！这一位小爷我兜了这么一个大圈子，是为了成全你。
哼，本少爷这次就看在信王殿下的面子上，暂时不和你们计较了。放心，本少爷会给信王殿下面子的，以后会尽全力赈灾。但是以目前的形势，单凭我南城县赈灾困难太大了，需要分流一部分人。太子殿下需要修缮南山别院和重修通往南山的路，总共需要5000人，有没有愿意去的？听到这话，全场顿时静了下来。你来真的呀？混账东西，你到底想要干什么？你这样会陷太子于不义，知道吗？现在流民走路都难，他们有多少人还有劳动力的？明天早朝一开，便会有无数奏章来弹劾太子和明雪。萧二俏脸铁青，气得呼吸都急促了起来。而江雨竹此时美眸却是亮得惊人，虽然还没有完全理清思绪，但他现在100%确定，这都是徐不年的计。想到这里，他心头忽然充满了期待感。都愿意，我们不愿意。什么分流？太子殿下这是要奴役我们？在托的带领下，刚刚安静下来的流民顷刻间又开始群情激愤起来。喂，少爷，我的话还没说完呢，你们吵什么？都给我闭嘴！我刚才说了，这是为了更好的赈灾，但愿不愿意去，你们自己选择。这一点本少爷不强迫，太子殿下也不会强迫。但是本少爷的把去的好处和你们好好说一下。第一，太子殿下说了，招收的5000劳工，一日3餐白面馒头，每个月还能吃上1顿肉。餐白面馒头，这怎么可能？每个月有1顿肉吃，真的假的？上次吃肉还是去年过年的时候吃过1块呢。当即，无数咽口水和肚子的叫声便在空气中传开。萧元轩脸色骤然大变，他终于明白了徐不年想要干什么了。你小子这是要掘我的坑啊！萧元轩刚才信誓旦旦向刘明表示，如果徐不年不尽全力赈灾，可以上万民书给他，他可以拿着万民书去请旨处置徐不年。而如今徐不年来个餐白面馒头，1个月1顿肉，谁敢说他不尽全力赈灾？如果现在萧元轩阻止徐不年此举，这不是自己打自己的脸吗？所以他也只能打碎牙齿往肚子里咽。这种损招，恐怕也只有这家伙能想得出来吧。不得不说，这计策很有败家子的风范。各位，太子殿下还说了，自愿过去的劳工不是让你们白干，每人每贴5文钱的工钱，而且是日结。面对徐不年提出的巨大好处，流民们眼睛都直了。大家别信他，天底下哪有那么好的事情？就是有这么好的事情。当今陛下仁慈宽宥，太子殿下深得陛下的真传，岂会拿这种事作假？要是还不信，你们请看，太子殿下为表诚意，将整个京都今日的包子馒头全包了，就是想请那自愿去的5000劳工吃一顿好的。这马车里拉的全是白面馒头吗？没错，这马车里全是白花花的馒头包子。现在都给本少爷听好了，想要去的，想要享受福利的，想要天天吃白面馒头的，给少爷我上前一步。顷刻间，城下的灾民蜂拥而前，看着这一幕，萧元轩气得牙都咬碎了。哎呦，你们全都想要去，这可就让本少爷有些为难了。太子殿下只要5000人啊！太子殿下，灾民都热情高涨，都愿意为太子殿下办事。臣恳请太子殿下收留全部灾民，以彰陛下之仁慈，以彰殿下之心胸。算了，就看在徐小公爷的面子上，今日格外开恩一次，你们所有人，本宫就全都收下了吧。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千岁！呵呵，徐小公爷果然好手段，本王算是领教到了。这事不算完，希望到了御前，徐小公爷也能这般伶牙俐齿。哎呦，三皇子，您别生气啊！您是这次的赈灾主使，我这一着急，居然把这茬忘记了，应该让你说上几句的。三皇子，您别走啊！徐不年，真有你的！徐小公爷今日可真是让奴家开了眼界了。这算什么啊？不说这个了，如今事情已经解决。江大美女，有空没？找个地方喝茶呗。这个，不要介意这恶女，她想要嫁给我，那是白日做梦。我徐不年这辈子打死都不会娶她的。那正好，本宫看到你也恶心想吐，你最好早点和父皇提退婚的事。呵呵，徐小公爷想要喝茶，奴家自然奉陪。不过徐小公爷恐怕没有这个时间了。信王殿下今日吃了亏，恐怕不会就此轻易作罢。接下来徐小公爷打算如何应对呢？萧元轩肯定会联合御史，将这件事闹大的。倒是一个奴役流民的罪名，就足够你和太子受的。你想过怎么解决了吗？还有就是流民的问题，你所允诺的那些东西，对太子来说不是什么大事。最重要的是，现在这些流民该怎么安置？2万流民，这可不好管理。一旦被人利用，再发生动乱，非出大事不可。我去，都到这一步了，还能出什么大事？萧元老，你去一趟皇后娘娘那里，去找母后。等。这么多人，要说不会发生一点乱子，那就是扯淡。所以你去找皇后娘娘，要2个有威严的管事，最好是一个太监，一个宫里的老嬷嬷。然后帐篷搭建起来后，流民需要分开住，到时候就别管什么夫妻、什么家人了，就只分男人女人。男人需要工作，女人一部分负责洗衣做饭、打扫卫生。男人有老太监统管，女人有老嬷嬷统管。如此一来，人人有事做，每天累成狗，谁还有时间去听别人忽悠？如此一来，的确可以在内部避免发生动乱的可能性了。如此缜密的思维，这家伙难不成早就想到这个问题了？
当然，外部的安全也很重要。要是这时候忽然杀出一群盗匪，袭击了难民营，那可就完了。所以，营地必须要有军队驻扎，负责保卫工作，而且这个工作必须交给最信任的人。如今徐小姐职在家，所以你们也得去一趟陛下那。最后一点，太子府立马发布一则通告，至于内容，就把太子忧国忧民表现得淋漓尽致，需要京都百姓共同参与赈灾，最好闹得满城风雨，然后找钱庄兑换一点散钱，2门3门回购百姓家不穿或者剩余的旧衣服，分配给这些流民。如此关怀备至，他们如果还造反，那真是吃饱了撑的。听完这些，江雨竹和萧老儿顿时美眸亮晶晶，看向徐不年的目光都能将他给融化了。这最后一点简直就是神来之笔啊！回购旧衣服，不仅给流民带来恩惠，还给京都百姓带来实惠，将原本枯燥无味的赈灾直接搞得轰轰烈烈。只要成功，太子的声望会在京都如日中天。这家伙脑袋到底是怎么长的？这是怎么想出来的？真是太好了！如此一来，这些流民就都能活下去了。喂，你们俩这是什么目光？一副想要吃了我的样子。谁要吃了你，也不撒泡尿照照。奴家倒是觉得，的确需要找个机会和徐小公爷深入交流下了。好了，江姑娘，本宫的驸马就不劳你惦记了。这不是公主殿下瞧不上吗？那不如成全奴家如何？奴家身份虽然低微，但做个受宠的妾室还是可以的。你最好还是死了这条心吧。喂，这是什么情况？不用问下我的意见吗？我不介意的，你俩谁大谁小我都可以的。对了，徐不年，你刚才说了一部分的女人负责营地的正常运转，那另外一部分的女人呢？你想要干嘛？你小子还真能抓住重点。另外一部分人，我需要做事仔细并且能够保密的人，这一点我会让老嬷嬷亲自把关挑选。至于做什么，如今江南大水，无法正常漕运，你觉得京都以及整个北部最缺的是什么？盐。如今盐价已经被炒得离谱，导致整个经济重地的其他物价也跟着飞涨。如果放任下去，那会出大问题的。那南山有什么？盐矿，但那玩意儿有毒，吃了会死人。不会，我有办法将盐矿变成盐，而且比皇族专用的精盐还要好。听到这话，萧老儿、江雨竹以及太子琪琪瞪大双眼，看向徐不年的目光都震撼无比。特别是江雨竹，猛地攥紧拳头，虽然掩藏得很好，但他此时的呼吸早已急促起来。东夷虽然物产丰富，但最缺的就是盐，每年都需要向周边国家引进大量的盐，才能维持东夷的物价平稳。这也是我留在这里的原因之一。如果我能拿到徐小公爷这个将盐矿转化为食盐的配方，那整个东夷就不会再缺盐了。东夷最不缺的就是盐矿。徐不年，你说的是真的？如果你真能做出精盐，那朝廷平稳物价简直就是轻而易举。当然是真的，很简单的，只要盐铁乃是国家之根本，岂能儿戏？这件事本宫亲自负责，本宫会上奏母后，从宫中亲自挑选人才供你使用。我差点忘记了，盐铁在古代可是官营，国家的税收这2样就占了大头。奶奶的，这钱看来是赚不了了。行吧，你们说了算。然后晚点让人去一趟国公府，我画一点东西，需要匠作间来打造一下。不行，你得和我进宫见母后。什么？兄弟，赈灾的事情哥哥就帮你到这里，剩下的你自己搞定，我溜了。算了，我这就进宫见一下母后。萧元朗，刘明你来安排一下。对了，江姑娘，好好的做你的花魁，别把心思放在不该放的地方，明白吗？呵呵，那可不行。哼，好自为之。萧兰儿火速赶回皇宫，可殊不知这一切早就被孙雕寺麾下的暗卫谍子传回了宫中。啊，这小兔崽子还真是让朕意外。皇后，你说他的脑袋是怎么整的？这种招都想得出来。陛下，徐不年这么做，无疑是捅了马蜂窝了。估计明日早朝弹劾太子和他的奏章，怕是会堆满你的案头了。这可不是小事，陛下要想好解决之法。解决？凭什么要朕帮他们解决？他们自己惹的祸，自己解决去。你不帮着解决，以他的脾气，早朝上那些御史真的惹急了他，他恐怕真敢在大殿上动手。不会的，这小子伶牙俐齿，颠倒黑白的本事强得很。朕倒是很期待，这小子又会搬出什么样的外力来反击那群老家伙。皇后看着元康帝，他已经很多年没有见过元康帝这么阳光的一面了。作为元康帝的枕边人，他很清楚他这些年的无奈。陛下，你会不会还是太急了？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。徐不年锋芒太露，臣妾有些担心他的安危。放心吧，暂时还不会发生。那些人暂时还没有那个胆子，在这京都敢明目张胆地行刺徐不年，就是和徐骁撕破脸皮。只要徐骁手中掌着大钱的兵权，就没有人敢这么做的。别说是他们，就算是那些江湖人，也没有这个胆子。徐骁发起疯来，天底下有几个人不怕？更何况还有朕给他撑腰。所以闹吧，徐不年闹得越厉害，给朕创造的机会就越多。比如这次赈灾，
陛下这是要决定动户部了。户部主管天下钱财，是国家的钱袋子，这些年却一直是他赵四的钱袋子，是时候该收回来了。当然，还得看明日早朝那小家伙能给朕带来多大的惊喜。你小心玩脱了，到时候不是惊喜，而是惊吓。哈哈哈！如果真是这样，朕求之不得。陛下，吏部侍郎杜如化出手了，徐小公爷被他安排的百姓围住，无奈之下跟着去了南城府衙升堂问案了。如今正准备用10几个案件为难徐小公爷。哦，那就是有热闹可看了呗。走走走，换便衣，出宫看热闹去。对了，差点忘记一件事了，兰儿那丫头在进宫的路上，徐不年的制言之法，你让人从流民中选人，如今整座皇宫什么魑魅魍魉都有，用宫里的人反而不保险，这件事要保密。特别那个明月楼的花魁，你让人敲打一下，要是徐不年的制言之法真能做出比金言还好的言来，真有大用。臣妾明白。孙雕四，传令下去，不用马车，骑马出宫。皇宫离南城有点远，马车恐怕赶不上热闹了。陛下，皇城禁止纵马。朕可是皇帝，这点权利都没有吗？还是算了，不然明日那些御史言官又得开喷。孙雕四，朕记得你轻功不错吧？陛下，咱家轻功是不错，但您觉得咱家提着你在屋顶上蹿下跳，像话吗？然而与此同时的孔府，国子监祭酒孔明真手中正捧着书，却怎么也看不进去。如今陛下对整个国子监，甚至是整个大前文坛失望透顶，而我作为皇家书院的院长，抢人才竟然抢不过一个赵四。这些年的科举，中举夺魁的全是赵四的人，要想有条活路，我必须得和赵四分庭抗礼。可如今最好的人选居然是徐破皮的儿子。爷爷，你在想什么呢？是丫啊，你怎么有时间过来看爷爷了？我特意来帮爷爷分忧的呀。爷爷，佘生曼和大鹏赋真的是徐波年写的？他真的把秦文简都给打败了吗？哪有的事，嫣儿，不要道听途说，这群老匹夫真敢打我孙女的主意啊！看爷爷你这么激动，看来传言是真的了。陈爷爷输了，你们想要让徐波年进国子监对吧？这件事交给我吧，我帮你解决。胡闹！我就知道是这群老匹夫搞的鬼，他们又不是没孙女，竟然敢打我孙女的主意！你想都别想，给我回房间待着去！我就是有些好奇，那个以前见到我就色眯眯的徐败家子，怎么忽然这么厉害了？爷爷你放心，我以前能将他耍得团团转，现在依旧可以。不要小看这小子，这小家伙可不是那么容易对付的。范茂够阴险了吧？还不是被他治得服服帖帖的？你一个小丫头片子，还有范茂那老狐狸的城府吗？那是因为他没有遇到我，就这样愉快的决定了。那家伙现在是南城县的县令，离我们家不远，我先去帮你考察考察。死丫头，你给我站住！快快快，去县衙看热闹去！徐败家子要升堂问案了。什么？你没开玩笑吧？徐败家子升堂问案，他懂审案吗？走，看看去，看谁这么倒霉，会成为徐败家子的刀下亡魂。消息在南城几条街引起了不小的骚乱，几条街的百姓都往南城县衙涌去，而徐不年却让人在衙门外布置了一个简易的公堂。看着徐不年直接躺在桌子上，不远处的酒楼里，原本兴致勃勃的袁康帝脸色顿时有些阴沉。陛下息怒，徐小公爷就是这脾气。哼，朕且先看看他案子审的怎么样，要是审的乱七八糟的，朕打断他的腿。爷爷不是说这家伙变聪明了吗？我怎么看上去他还是憨憨的？奴婢不知道呢，但奴婢知道他昨天真的连犯神仙都胜了。铃铛，让你准备的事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小姐，准备是准备好了，但你真要这么做吗？那可是徐小公爷。怕什么？出了事本小姐自己担着。武将子弟就是武将子弟，庸俗粗鄙，没有半点斯文可言。看来是我太过高看他了，能赢范茂，能胜秦文简，估计是恰巧看过徐清风曾经的诗词文章罢了。张大人和秦大人也是这么认为的，但现在这已经不是重点了。无论是剽窃稷下学宫的创意，还是他徐不年真有这样的本事，都无法改变他的结局。毕竟徐骁不除，他手底下的几十万兵马，始终是悬挂在我们所有人脖子上的刀。哈哈，是这么个理。杜叔，这次还得多谢你能帮忙。不用谢，本来南城县县令这个位置，计划中是由我们的人来担任的，老夫只是要拿回本该属于我们的位置罢了。杜叔放心，张安世和秦德海已经联络好了麾下御史，今日只要他徐不年断错一个案子，我们就参他个胡乱断案，让百姓蒙冤，再加上他妨碍姓王殿下赈灾，哼，我倒是要看看他这张破嘴还怎么为自己申辩。
把人带上来吧。是。你们有何冤情，速速道来，本少爷时间宝贵。大人，这匹夫偷走了俺筛面的簸箕，你要给我做主啊！大人，这女人偷老妇家的桃子，还说是在集市上买的。胡说，我才没有偷，这就是我买的。一时间，现场人犯七嘴八舌说个不停，甚至有人激动地撸起袖子。见到这一幕，周围百姓全都笑了起来，冲着这一幕指指点点。都给我闭嘴！一个一个来，一个一个说，本少爷一个一个给你们断。再敢废话，别怪本少爷不客气。来，你们先说，你想要本少爷帮你断什么？青天大老爷，求求你救救我的孩子，救救我的孩子吧！不急，你慢慢说，说了本少爷自有决断。大人，民妇张雪琴，泰安人士，今日带着小儿入城为重病在床的丈夫抓药，却没想到这个女人在民妇去抓药期间，竟然用一个唐人拐走了我的孩儿。民妇发现后，立即抓住了她，她却反咬一口，说是民妇在当街抢她的孩子。你就是在抢我的儿子！民女连翠兰参见大人。大人，你别信这乡巴佬的话，我看她就是个疯子，想要个孩子想疯了。她一个人脑珠黄的老女人，能生得出这么好看、细皮嫩肉的孩子吗？大家看看，这孩子多有富贵相，是她一个乡下女人能生出来的吗？人群打量了一下三人，顿时响起了一阵窃窃私语，大多都是支持连翠兰。不是这样的，大人，民妇虽然穷，但由于夫家住在水边，隔三差五都能打点鱼，从不亏待孩子，孩子才养得白嫩的。大人，民妇说的是实话啊，求大人做主。臭女人，哭什么哭？在这京都是讲王法的地方，你以为哭就有理了吗？大人，你一定不要放过这个企图抢我孩子的女人。孙雕四，你说他会怎么断此案？回陛下，老奴不知，但老奴觉得小公爷能断案的。但是肯定能断，但朕就怕他乱断。这案子就算是将双方户籍所在地的村长、里长全找来，也很难证明孩子是谁的，除非当地官府有备案。但这些事情就看是谁使唤的银子多了。老奴愚钝，实在是想不出小公爷会怎么断。小姐，你说徐小公爷会怎么做？会怎么做？估计会大骂一声这什么破案子啊，然后将孩子随意判给一个人，再将两人拖下去打一顿吧。在现代有 DNA 鉴定，在古代有什么滴血认亲？可那玩意也不准啊。既然常规办法没有用，那就只能试试剑走偏锋了。别吵吵了，本少爷已经听明白了。至于谁是这孩子的母亲，这样吧，咱们就来一场争夺赛吧。你们两个一人抓住孩子的一只手，本少爷说1、2、3，你们就开始抢，谁抢到了，孩子就是谁的。空气静了一瞬，随即传来一阵哄笑声。谁抢到就是谁的，这徐败家子还真不愧是徐败家子，这法子都能想得出来。混账东西！陛下息怒，陛下息怒啊！小公爷既然这么做，说不定有他的用意。陛下且先看看再说。看看，朕看他是欠收拾了。这混蛋想的什么破招啊！亏我跑这么多路，特意来看他，真是太令人失望了。哈哈哈，这蠢货还真是蠢的可以呀！倒是有点意思，这个答案还真是纨绔气十足。大人不可乱来啊！你作为一方父母官，要为民除害，为百姓分忧，岂能这般霸道无理，有损朝廷威严啊！这老东西果然忍不住了。老东西，摆好你的位置，你是在教本少爷怎么做事？大人，下官是为大人。把嘴给我闭上！再多说一句，小爷让你今天躺着回去。现在你们给我抓住孩子的手，比赛马上就开始了。要是抓不紧，孩子可就是人家的了。连翠兰立即抓住孩子的手，张雪琴见事已成定局，只好哭着抓住孩子的另一只手。很好，准备好了，1、2、3，开始。两个女人立即拉着孩子的手争夺起来，连翠兰争得最起劲。放手，你个臭女人！乡巴佬，把孩子给我！娘亲疼，我疼。孩子，我的孩子，娘对不起你。张雪琴看到孩子哭得伤心，嘴里直喊娘，当即就放开了手。大人，我抢到了，哈哈！现在孩子是不是归我了？我就说这是我的孩子。孙雕四，让慎刑司准备吧。这一次，朕不将他打个半残，对不起这孩子受的罪。陛下三思啊！袁康帝脸色阴沉至极，孔燕儿和铃铛也是气得咬牙切齿，唯独赵高等人脸上充满快意。哈哈，故事发展的差不多了，赵少爷可以加一把火了。好了，那本少爷就宣判吧。这孩子的母亲是你，张雪琴。徐大人，你这明显是乱判，我们不服。听到这话，围观的民众们顿时开始吵闹起来。大人，你说了谁抢到孩子，孩子就是谁的，你这是要自食其言吗？我自食其言，哈哈，愚蠢的女人！本少爷明明是英明神武，盖世无双，略施一点小计，就让你这恶毒的女人无处遁形。
知道为什么要让你们抢孩子吗？那是因为要考验你们，没有任何一个父母不心疼自己的孩子。刚才孩子遭到了这么大的罪，连翠兰你却只顾着争抢，眼底脸上全是激动和狠戾。而张雪琴呢，恰好相反，她看到孩子受罪，脸上是痛苦，是绝望，最后为了让孩子不受伤害，甚至直接放手将孩子让给了你。这才是一个母亲该有的反应。在场的各位，如果是你们，你们会允许自己的孩子受到伤害吗？听完徐不年的解释，众人顿时恍然大悟。自然不允许啊！谁动我的孩子，我和谁拼命！这原来是徐败家子，不，徐大人的计啊！我错怪徐大人了。看得好啊，这孩子肯定是张雪琴的。要是我的孩子，我也会放手。人群重新喧嚣起来。这一次，所有人都向着徐不年。赵高嘴角的笑容顿时逐渐僵硬下来。杜如画也下意识地攥紧拳头。这么简单的问题，朕刚才竟然没想到。朕可是不拘10年，这样满朝文武的皇帝，刚才朕竟然没想到。孙雕四，你是不是早知道结果了？陛下，老奴不知道啊。朕看你就是知道了。是老奴早就知道结果了，没有及时通知陛下，老奴罪该万死。这次看在徐不年顺利解决案子的份上，朕就不和你计较了。再有下次，定不饶恕。另外，告诉皇宫那边，慎刑司不用准备了，打不了了。是，这是没个台阶，找台阶硬下吗？小姐，他好像真的聪明哎，这都能想得到，他真的好厉害啊！这家伙好像真不一样了。可下面的案子你又会怎么解决呢？